哦，同仁，大家较早吼，咱即摆咧进行第31次的会议吼，先请秘书长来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宜兰县议会第十八届第三次大会第三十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5年5月24日下午20，地点本会议事厅，出席议员黄定和议员等34人，类席人员县政府文化局代理局长宋龙泉。文化发展科代理科长黄明传，文化资产科长简哲是文学及图书资讯科科长陈宏祥，视觉艺术科科长张振林，表演艺术科长吴喜明，南阳博物馆馆长陈碧林，行政科长陈英良，会计主任邱秋兰，人事主任尤丽丽，政风室主任薛荣清，劝师馆馆长廖云姐等，本会秘书长陈茂林等五人，来宾各报及各广播电台记者，主席林副议长齐山，下午20起至下午3时44分止。陈议长文昌3时44分至8时12分止，记录李双龙主席宣告开议报告事项，依主席报告签到议案拟达法定人数。二、秘书长宣读第29次会议议事录，执行事项无纳及其所属机关业务执行及答复。执行议员林志宏议员、吴洪博议员、张秋明议员、陈孝仁议员、黄建牛议员、张明华议员、黄定德议员、陈汉忠议员、林成功议员、尤湘德议员、陈杰林议员、陈正南议员、薛成义议员、林希明议员、陈湖山议员、蔡文丽议员、黄义仪议员、刘天武议员、黄世超议员、杨顺武议员等。代理，达务人员宋代理局长龙泉、陈科长洪祥、吴科长喜明、简科长哲士、陈馆长碧林、廖馆长英杰、邱主任邱兰、黄代理科长明传等。其他事项，无纳及其所属机关业务执行议员要求办理提供之事项，另入详如附件，并请问县政府办理。三位下午8时12分以上。好，请问大会，来。主席，昨天我要求文化局啊，有一项山村文学创作的培力啊，它的计划跟成果把这个在现场以前要含糊本席的，我看那个记录上没有写。好，我们来补列好不好？嗯，好。现在我们来进行民政处的工作报告及执行。那请民政计划处还有计划处哈，请相关的主管来列席。好，请登记顺序第一位的杨正成杨议员。第一点哦，请教那个计划处哦，这个现在基地台啦，中央他是说，如果地方公有建筑有空闲的地方，可以安住基地台，可以安住嘛，这个第一点。但是他。第二点就是说，你要经过邻居、附近邻房、哈密集这些的，那个同意嘛，还是要先沟通，要和谐吧。第二点，第三点，我以前在议会建议过了，建议说，基地台虽然发照在中央，但是我们地方不能不知道。有时候他没有照建筑执照来施工啊，设置位置没有照建筑执照，所以你这个一定要租费，我们那个地方那个建筑局。第四点，你现在基地台设置有很多地方都不合规定了，不合规定，中央也在发照。第二，在违章建筑物上。不能设基地台，基地台。第二，联动住宅要联动住宅的同意。第三，农舍啊，上面也不能设基地台。所以像这些，你都要租过地方，地方会去看啊，看你们违章啊，是不是
那个四座地方是合乎规定啊，都没有。那你们家庭主定之后，把这个中央的法令下来，你们就转传给各单位，你们现在所属的各单位。说最近弄的，你看关心那个消防队的楼上还输澳了，哎，前议员也在讲。所以像这些都是没有事先让邻近的老百姓知道，才会产生已经申请建造要施工，老百姓起来抗争。这抗争永远抗争不了，一直在抗争的。你假如今天独栋的话，哈，在山边以外，像最近中山村啊，那个收信不好，那老百姓反而自己去找那个哈，在山边独栋了，来给那个基地台设置基地台。像这种情况没有影响人，反而对这个收视率有帮忙，老百姓就会主动嘛。所以你们要遵守我刚才所讲这个原则，请你答复一下为什么发生。现在除了管新消防队跟那个啊苏澳南湾澳消防队，还有其他发生这种现象，请一并答复。主席、各位议员，跟杨议员报告，那个基地台这个事情啊，那近日当然有引起了一些纷争哦。那这个主要的缘由在于中央的修法，它是电信法第32条，它有新的规定。以前基地台它不是强制要再设在公有建筑，可是当32条修正了之后啊，它在32条把公有建筑、公有土地设置基地台这个部分，把德改成因，所以这个部分如果它含来了之后，我们这边必须有相关的公有土地或是公有建筑必须配合设置基地台，这个是第一个前提。那第二个前提就是，当我们要建议相关的公有土地或公有建筑要设置基地台的时候，我们在同意的过程里面，我们有加了一个但书，这个但书是必须要经过当地居民的相关的沟通跟协调之后，如果没有反台意见的情况之下才能够设置。所以如果相关居民附近的居民有相关的反对意见的话，这个部分是能够把这个部分做跟 NCC 协调之后能够做适度的处理，这个是第二个部分。那第三个部分，当然杨议员也提到了有关在建筑物上面的一些，比如说违章建筑或是他必须符合建筑相关规定，这个部分我们未来会再跟建筑署这边来加强来沟通跟处理这个部分。那最后一个部分就是目前相关的设置部分，比较跟民众有关的大概三个啦，南方澳的那个消防分队，南澳的消防分队以及广新的消防分队，大概最主要的这三个。以上报告。那这三点现在抗争现在怎么处理？目前我们循两个程序在处理啦。目前我们已经发文跟面对面跟 NCC 先行沟通。那 NCC 这个部分，他会近日会先下来开说明会跟民众沟通。那我们也保留了撤销的可能性。那个现在那个已经要施工那些建材，什么设备都还留在现址哦？目前都先暂缓施工。只有暂缓施工，东西还完，那就还没，都还没有施工，全部都是暂缓的状态之下。好啊，这个一定要做。如果老百姓都反对，邻居很密集的话，那这个又照你那个但书的规定啊，就不能让他收住了。就要严守，要严格执行。在你们那个工作报告上哈，你们一年哦，接受理这个公文大概。有那个受理这个公文案件件数哈，有20几万了、啊，但是里面哦，人民申请案件计有19,544544嘛。你们已经结案19,067了，你们的那个达到一线处理哈、哦，得那个17,493了，达到91.74%了。我是说，这个相当多的，为什么人民审理案件那么多？第一点，第二点，
你们处理高达91.74%，到底这个怎么去处理？老百姓请你案件来，你怎么去给他结案？你们有没有了根据他所全情的意图来做具体的答复？不要说敷业务单位敷衍了事，那你们就给他答复出去，你们就算是结案了。结果有没有叫他的具体内容？有没有乱答复？有没有答复的不满意？有没有管县政府敷衍塞责？这些都要了解的。所以这个案件那么多了，当然那个17000多，你们要人数有限的，计划是要每一件都去了解案情哈，我想也相当困难了。但是你们如何去了解这个17000多达1%的这个结案？这个结案如果有结跟没有结一样，就是你随便敷衍了事答复，有没有这种情况啊？请你答复一下。谢谢杨议员的指教。那人民申请案或是陈情案这个部分，目前是有比较多的一个现象。那主要是在人民跟政府中间有一些相关的行政上面的行为，人民大部分有一些部分觉得不满意的部分，他就会来函或是跟我们的卫民服务中心这边申请相关的进一步的一个处理。那目前我们的处理方式大概是两个部分，也像杨议员刚刚提到的，之前我们的计划处大概是做速度的控管是比较多，就是说我们人民申请案我们有一定的处理速度，如果是最速件的话当然是一天，如果是专案的部分可以到30天，我们之前主要是针对速度的部分在列管，所以可能就忽略掉了是不是真正解决了人民他想要我们政府解决的一个问题。所以我们现在加强的一个部分大概是在内容的部分，速度我们还是维持，希望说能够在如期的部分能够完成人民相关的申请或是申请案件的解决，可是内容的部分我们必须要加强的控管。当然也诚如刚刚杨议员提到的，他的案件非常非常多，所以我们现在一件一件进来了之后，我们的处理过程里面，那他的发文或是答复给民众的部分，我们这边都会有一个副本。那我们现在就是请同仁一个一个的发文的副本，我们需要内容去看。那我们现在比较注意的是说有一些之前可能在发文的时候，他发文给他只是一个通知或是一个会刊的一个通知而已，他就可能被结案掉了。可是未来只要那个问题还没有被解决，或是后续还有必须要处理的部分，这个部分我们都是持续列管，这个是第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就是我们会注意到他答复的内容是不是针对民众所提出来的问题，因为之前我们也发现他答非所问，然后在我们这边也结案了，所以这个部分我们是加强内容的一个部分。所以未来我们会在如期如职，就是在真正解决民众问题的这个部分来加强。以上报告。这样你就很了解的针对这个问题啊。当然呢，管控公文案件还是陈情案件，这个实现是很重要。第一点，第二点就内容。好，内容诚如刚才处长所讲，如果你答非所问，还是说那个敷衍塞责，这些都让老百姓失去对政府的威信。再来只有消耗，就来哦，文存查耗消掉，还是另行通知，还是另行会刊，另行开会协调，这些都是只一个消耗而已啊。所以你既然真的这样，因为我刚才也讲说体恤到你们的人力有限，但是尽量去做，尤其你们这个承办人也要比较负责任、比较尽责的，这样才能够去把充分了解他的答复的内容有没有满意度，这个满意度。所以今天你说处理时效还是完结这个91%，将来有机会你们要去给他分析这个满意度了，这个也是相当你去了解满意度，这个也要相当时间哦。请处长在这方面，第一个那个速线啊，处理的速线。第二点的处理的内容，第三点他的满意度，没有你会一直增加，
这个公文处理书出现，你只要不满意的话，一直在增加。就那个新案并旧案啊，旧案并新啊，一直在前进。你看我这一点请教，这个重新再申请不满意再来前请的这个案件多不多？跟杨远报告，我们目前没有统计，可是一定有一定的量，因为以前我在香港市就曾经碰到有曾经有一再的申请的。那这样一再的申请，就我的印象中是有关土地的部分最多了，因为不动产的部分影响民意权益比较大，所以有关测量的部分，尤其是曾经有两三次。到有的时候曾经到四五次这样重复的申请，大部分都是跟他的权益重大的权益，尤其是不动产有关的时候，他会比较坚持重复的申请了。以上。好了，好，这点就是那个满意度跟尤其重复时申请这部分要特别去留意一下哈，请啊，再来我请那个民政处哦，我一直常常讲，我六十六七年当议员。那时候人口46万，现在105年，人口大概也接近到45万多嘛，简直那个这三四十年来都没有增加嘛，所以我们当时也期待雪隧能够带来那个人潮，结果雪隧来带来交通阻塞，人并不多啊，啊，那人家来依然塞车，谈无受变更可怕。但是在这三四十年，宜兰县看的房屋税，这个还是那个负数啊。这个负数三四年、46年到那个67年到这边105年，我相信房屋负数、房屋的栋数啊，一定增加很多。可是为什么房屋增加多，那人口没有增加？哦。这个只要说，一定有很多的空户嘛，所以你雪隧来哈，更增加了空户，因为啥？双北来这边很方便，把宜兰房子好山好水啊，房子都很清净优雅，啊，所以大家来这边当台北的后花园，当别墅嘛。但是如果当别墅就不是当住家，这个没有帮忙对人口的增加，所以有的户口在，户口人在，户口不在，好、哦，我说今天会造成这种现象，我请那个处长啊、哦，你简单说明为什么人口一直不能升，都是维持在46万左右。第二点为什么这会造成这个空屋，是不是跟人口是成长率有关系呀、啊？这个请一并答复哦。这个原因何在呀、啊？其实不能增加人口啊，为什么住到空屋？好，谢谢杨议员，对我们户政那个人口的那个关心哈。确实，那个从数据上看得出来，雪隧通车之后，宜兰的人口其实是有些微的下降哈。那我们去比照出生率跟死亡率，确实死亡率大于出生率，大概每年大概会有3700位的死亡。那出生人口大概是3400到3500左右哈，这是我想应该是其中的主要的原因。那为什么那个雪隧通车之后呢？房屋的空房率增加，我想是应该跟那个自用住宅的那个税率有关哈。那即使是那个县级台北市外县市的民众在宜兰购屋，那因为可能台北市的那个房屋的限值比较高。他申请自用住宅适合用比较低的税率，应该对他来说比较有利，应该是在房屋限值高的那个台北市，好、哦，以那边来申报住宿以及用那个自用住宅的房屋税跟地价税来使用，应该是比较优惠。所以我想宜兰其实可以看得出来，很多房屋有买卖，不过看起来户籍并没有迁进来哈、哦，这个是一个现象。那我想空房高是不是有其他的税负或是其他的优惠方案？我想这部分可能还要跟税务局还有地政处这边来做一些研议。以上。这个哦，要深入研讨了。最基本的原因哦，
第二，十岁、双北这些人呐、啊，来宜兰都比较方便了、啊，回去也比较方便嘛。啊，哎，造成这样流动快，就是说早上来，晚上回去这样哦。所以一个礼拜来一天，来这边当后花园、当度假，当把宜兰当别墅用，不是住家，这样就不会对人口住建率的成长。第二点，我们工商不发达，这个是一点传统术的一直在讲。年轻人出外读书留不住，就没有就业的市场。这点也不会增加人口。第三点，我们是算是穷县、农业县嘛，所以我们社会福利哦，比台北县跟台北市、啊、新北市啊，都来的差一点。所以有的人我问他说，你为什么户口都一直人住在宜兰，户口都换在台北？他说那边社会福利比较好。所以我给他具体统计，就是水税方便，工商不发达，没有就业机会，还宜兰好山好水变成别墅，穷县就社会福利不好，比较差一点。这个你的看法，请答复一下。杨远观察的几个现象，确实，社会福利也是重要的因素，尤其是在那个生育津贴，还有相关的那个老人福利方面，因为有些创新项目是属于自投款哈、哦，那台北市的财政，新北市财政都比我们宜兰那来的好哈、哦，所以在相关的老人照顾，还有儿少照顾以及生育津贴的那个发放的金额，确实是比宜兰来的多哈、哦，那可能也留住一些人，即使他是宜兰人，他可能。也户口放在台北，不方便过来。另外一个现象可能也是，我们自己的宜兰县民可能他也在其他地方可能买第二户、第三户。那因为他本身可能户口就放在原先住的可能东山或是罗东，那即使在郊区有房子，他可能也不会把户口再迁过来。我想县级民众自己的县民可能拥有第二户、第三户也是原因之一。以上。谢谢啊，你们计划是怎么样的？那个像民政处哈、啊，把那个圆山湖园呐哈，山坡地超挖啊，那个后续的发展状况哈、啊、的一个资料哈、啊，啊在现场执行之前啊送给本席，好、啊，议长。好，请列入记录。好，要求事项。那现在我们请秘书长来报告一下登记的顺序哈。报告登记发言的次序哈，24号、9号、17号、32号、10号、8号、13号、2号、21号、20号、14号、31号、16号、3号、30号、11号、19号、4号、29号、26号、27号、28号、5号、1号、7号、6号、23号、15号、22号、25号、18号以上。好，对，是的。好，我们现在请江碧华江议员。两位处长，大家早。还有我们所有的县政府两位的处长的团队，各位议员哈，各位我们连所有的府会还有媒体，大家早安。计划处长，刚刚我们杨议员的关心的哈，经济台的问题。那现在我本席请教一下，我们宜兰县内辖内，不管是公家单位或者私人部分，总共的宜兰县的经济台有多少？有几座？简单答复。跟江议员报告，目前我手上没有这个资料。这个原因是出在哈、哦、宜兰县政府目前没有基地台的对口单位，所以我们目前你请坐。你当一个计划处长，什么没有对口单位？目前宜兰县只能所有这些的基地台的管理单位跟 NCC 的单位的对口单位就是你啦。你应该给他做功课爱来啊，跟你业务相关啊，从你的业务报告里面完全没有看出你所谓你的基地台的部分的工作的业务报告，希望下一次能够改善了、啊。再来，基本上我们要架设基地台，一定有非常一个程序啊，一定要经过我们县政府的许可嘛。基本上他要架设的话，杂项执照，你基本上你从那个建筑师那边就可以取得啦、啊。那所谓最近的哈，我想这个办法是以前，现在是移交这个业务是给这个 NCC 在
国家的通信传播委员会在管理是没错的，但是那是中央电信游戏规则，地方还是要有善尽管理职责。第一类会后哈，我刚请教你，就是宜兰县我们辖区内的基地台有多少？你把做一些的分年别类，中华电信多少，远传多少，台湾大哥大多少，所有这些的业务别把它分年别类分，应该你知道吧？分类吧，哦，然后再来所在的地点在哪里？再来我请教你，按照一般所谓 NCC 它的管理的办法里面，我们不管是在第三条里面的第十五项或是第十六项，所谓的共占或是共购，这个所谓他们都已经设立完了之后，那我们如果是刚刚如果说杨野所说要这个邻居所有人的同意书才能够架构，我请问你一下，这是从民国几年开始定的游戏规则？好，然后几年开始，然后他的执照是多少年要换照一次？再来，我们宜兰县所谓对于我们大家都非常的质疑，不管他的，我还要再补充一下哈，现在的基地台不管有还有包含室内跟室外，希望你们做一个全面性的清查哈。再来就是对于他的频率、电磁波、所谓辐射，再来就是那无线宽频还有行动宽频等等，我想现在以前呢哈，我们人口的房屋的密度比较没有密度那么高，那现在很多的密度高之后这种大楼林立，很多的这些的通信，现在我们3G 就升到4G， 那中华电信也好，其他的所有的这些电信业者也好，使用者互惠，当然这是消基会的问题了，他不要标榜他的功能是多少，但是实际上我们的他的消费者使用没有达到他的预期或是标准，那这样的话对于我们公平交易来讲，按照这种游戏的规则，是不是这些的业者应该要退回，把这些不该收的这个费用，电话费用应该要退回给的这个些消费者？处长，你知道我的意思吗？这方面你是不是您请单答复一下？跟江议员报告，目前基地台的设置大概是两个部分啦，一种是它设在私人的建筑物，一种是设在公有的建筑物。那私有的建筑物这一个部分呢，并没有说非要周边的民众同意之后才能够设置，这个是第一个说明。第二个部分是它设在公有建筑物、公有土地上面，是因为电信法32条修正之后，要求公家机关务必要提供，这个是改成应了之后，那县政府这边当然会有相应的措施会在处理这个部分。那刚刚杨议员也提到了，那这个部分我们未来会注意两个部分，一个是说跟民众的沟通，这个我们会注意；第二个部分是建筑规则相关规则的适用，这个部分我们会来注意，这个是第二个部分的说明。那至于它换照的部分，大概涉及两个部分，一个部分就是那家电信公司，刚刚那个江议员也提到了，它是共购的，所以一个基地台一般会有几家的电信公司，比如说中华电信啊，远传啊，这些电信公司它是共购的，这是第一个，所以它会适用两个部分。电信公司的部分，它有它的换照周期，就是说它比如说6年或是10年，它有必须要跟 NCC 换照，这个是第一种换照。那第二种换照是依照那个建筑技术规则，它的那个取得的杂项执照，那这一个部分是不是有相关的换照的部分？大概是会适用这两个部分啊，这个是第二个问题。那第三个部分是未来我们处理这一个部分啊，我们当然会更加强跟居民的沟通啦，包括说我们跟 NCC 或是频率，就是那个辐射的管理单位，北区的那个相关的电信的相关单位，这个部分我们会跟他们加强来联系，尤其是人口密集区域设定基地台这个部分，我们会更加强严格来处理。我告诉你了，你根本平时都没在做啦。当然这是历届的处长了，坦白讲没有善尽替人民健康把关了。你们都有一个审查的机制嘛，我请问一下，他们这些的检查、这些的审查、平时的这些的
啊，不管它的各方面行动宽频，刚刚说的，不管是宽频、电磁波，还有辐射等等，这些都是对我们人体的身体呀、啊，老百姓是有很大的质疑。我们希望县政府拿出一个让人民能够安心的数据出来，不管是在平时的检查机制里面，应该有审查的机制啊，对不对？到底有没有超过？比如说辐射有没有超过500这个 water？ 还有这个频率有没有正负超过这个 EPPN？ 这些在站里面都要提出一个让人民能够安心幸福的一个数据，而不是把往上推 NCC 只是定游戏规则。你平时你地方政府就要关心我们宜兰县民的健康，你本来就应该做这些事情啊。所以北市要求你把所有我们宜兰县内不管是室内室外宜兰县的基地台有多少分布的各地，那过去不管它是在最早的是100，目前是最近是103年有修正的齁，管理办法修正应该是按照103年这种2月19号这种修正的这种版本，你应该要把这个事实啊把公开于所有宜兰县民知道，让县民来替县政府共同来把关，可行吗？请你简单答复。谢谢江议员这部分的指教哈。那这个部分，我们县政府这边，我们来定一个处理的一个原则。那这个部分，我们就照这个原则来处理。我们定期来检测相关机器台的相关的，刚刚江议员提到的相关的辐射量。那这个部分，我们适度来做个公开的一个动作。以上。哥，当然县长总是你快到了哈，我希望下个会期给你一个期间，下个会期向本席提出我刚刚执行的这些的相关的资料，请主席列入记录哈。好，列要求事项啊。再来哈，我们对于刚刚我说的哈，消费者他没有这个相对这些的公平交易。这些的不管是中华电信等等其他的电信一样收不到讯号，当然哦，还有一些的刚刚我所说的很多的，如果他们是达到那个健康的标准，没有损害到我们人体的原则之下，他要如何应该，我想现在大家看到这个机台老百姓的这种面对这些的质疑哦，如果他是很标准的符合我们人体的没有所谓损害或者对身体的健康各方面没有损害，这种情况之下他如何要取得消费者这些的平衡点，不要做一些不实的广告，你有 4G 但是实际上只是 3G 2G 这种收视的平啊这种行动啊这种收视，这样的话我想就是违反这个公平交易法，我想现在这个也希望你们消保官一同列入齁这个检讨的范围之内，请主席列入记录齁。好，列要求事项。再来，我们计划处应该有一些的公文考核，是文书的管理吧？是不是属于计划处？是不是你一起？那我请教一下，按照一般我们的公文的流程，从收到到处理回复老百姓多久？跟江议员报告，他大概分成不同的案件会有不同的速度了。比如说最速件一天，然后速件三天，普通件六天，当然会有专案，比如说比较难处理的专案，可以用专案处理，可以到30天以上。我要你做一个功课，我们所有的议员跟您反映的，不管是基建，不管是人民的陈情案等等。你做一个统计表出来，今年度就好了。你如你所说的，如果没有达到这种标准的话，你计划处你要怎么样？这些员工怎么处分？你认为做得到吗？你是考核追踪啊？你点头是什么意思啊？
跟这样一个报告，我们先统计出来了之后，然后我们依照相关规定看他们符合相关的速度，因为公文处理规则里面本来就有规定说，如果你没有按照速度，按照规定的速度来处理相关案件的话，本来它就有一个行政责任必须要负担，所以这个部分我们要按照相关规定来处理。以上。好，你所谓按照规定，应该是移送人事处哈，或者是移到这个你们的老板了哈，真的这个人的做事的积极态度了哈。希望这个我都要要求哈，请主席列入记录哈，把我们今年度所有的议员，不管是基层建设，他的程序申请，然后是不是刚刚如果你所说的这种流程，是不是在法定的时间之内处理完成哦？再来我们请教那个民政处哈，我们现在附赠的业务，当然不管你是未来的，或者是将来组织的结构的这种调整等等，您认为现在所谓的附赠这样子的便利性的服务，是不是能够应该延续？还是应该怎么样做一个适度的调整？在这种当然是科技化的资讯化的时代，那我们现在所谓的不管是户政的申请或者等等的老百姓的到户政事务所所办理这些，你认为是应该怎么来做才符合人民的期待？请你简单答复。好，谢谢江议员对我们户政精进业务的关心哈。我想随着时代进步跟资讯化，户政本来它的功能就必须要做调整哈，那也看得出来，大概在最近的这一两年，我们的户政事务所其实在业务上已经有做相关的整合。我们在今年十二个户政事务所，针对县内平均一年大概有2500对结婚的新人，我们提供了一个那个他们一到户所去登记的一个结婚家子的服务啊。那第二个是我们户政事务所的户政主任也跟当地那个辖区内的村里长我们合作呢，来照顾我们该辖区内没有进入低收中低收的边缘户，我们协助村里长去把他通报发掘，然后由我们民政处这里处本部呢去帮他做劝募那个民间的资金，我们去用爱心物资，透过户所主任跟村里长实际呢送到家里头去关怀他。那一旦呢他的那个家庭问题不是只有这个物资吃得饱，我们的户政主任呢就会用那个行政转介的方式，由我们民政处请相关单位，例如劳工处或卫生局的长照或劳工处的就业，来帮助这个家庭让他能够走下去。那另外一个是我们户所的部分，大概在资讯化的部分，也因为系统上的那个更新，我们做全县很多的那个友善服务，例如我们也针对原住民的服务窗口，那也对老人的高龄友善的窗口哈，我觉得这个都是属于便民应该要政府部门应该主动积极作为。早期讲的那个茶道水道哈，那个微笑道，我想现在应该是做民众来应该主动去问他关心什么事情，那主动来帮他来做解决。那另外最近做了一个同志助记，那也方便，我想是尊重那个多元性别的一个展现。谢谢。我想户政应该是从我们人出生开始到死亡，这个整个人的一生都完全掌控在你们的户政里面。那我想不管我们这些社会出社会或是一些的出这个好像就是生病的人，所谓社会生病的人就是患法这些的人，那我们是不是有一个另类的思考，从不管是从警政户政等等，对于我们县内辖区内，刚刚您说是针对中低收入户的一些的掌控，化解问题马上抛给社会，或是把社会一些关怀的据点或是等等，那有一些的包括怎么样让你们这种户政里面，当然这是有一些是个人的隐私的问题，但是为了我们的社会能够更安全能够更健康，也要保障我们的县民的原则之下，是不是应该跟卫生局、社会处、还有警政，还有包含你们民政的户政的业务里面，这样的话才能够掌控所有的这些人的当然现在没有所谓 GDP 这种卫星定位了。未来我们希望这个人
到了哪个地方，我们都能够非常了如如掌的原则之下，这样的话才能够化解问题、解决问题啊、尤其在协助警方的破案的这个效率上，我想会有很多很大的帮忙跟注意。那我们希望说，未来的户政不是单纯的一些的文书的作业而已，我们甚至能够做一个更深入的便民的服务，还有一些能够更早的结合。因为我们你们所有的户政都应该各个乡镇都很清楚，然后各个里、各个邻，你们都应该很手上都很多的资料，都非常的清楚。这种清楚之下，我想要加强横向的联系，尤其我们现在的社会治安已经严重，宜兰县非常的严重。我们希望我们的户政单位也能够为我们的治安来共同来把关，来做一个协助。那个处长，我希望公听会后，你们相关单位，哦，在那个跨处了哈，那可能要由你们县长或是副县长来主持，看这种定位要怎么样重新做一个调整。以上哈，这是我个人的对你的期待跟建议。那最终一点哈，我们希望我们现在有很多的多元哈，不管是客家啦、原住民啦，所有的都是你民政处在主政。那我们不管是还有新移民等等，都是你也是在你的业务之下。那我们希望这些的能够融入我们到了台湾，到了宜兰，能够融入一体。那这些的怎么样，这个族群能够很非常的大家非常的尊重。这样的话，我们希望未来这样子办的活动，能够有一些的跨界，不是单独他们一个族群，希望是一个道荣辱这样子一个啊一种活动的举办。这样的话，你认为可行吗？江议员的建议很好，我想我们应该来演绎，嘿，用融合的方式。以上，感谢对你的期待。好，以上，谢谢。好，谢谢哈。好，接下来我们来请那个邱家进邱议员。啊，大会主席、党议长啊，两位处长啊，各位科长、各位主任。各位同仁、各位联络人、各位媒体朋友，大家早安。首先来针对的刚才两位议员说到基地台问题，我表示我的看法，这是一个听说烫手山芋也是不好处理的一个事情。百姓的心态是又要马儿好又要马儿不吃草，希望可以基地台不要在家的旁边，结果都希望说自己的手机各方面的收信都可以当较好了哈。我想这个问题已经困扰足侪地方的民意代表哈。啊，当然徛在民意代表的立场，一定是爱替民众解决问题哈。所以，拄啊江议员伊讲迄个部分啊，我就是讲，如果站在大有为的政府啊哈，但我是强调幸福依然哈。啊，本就是希望讲咱村中这边哈，一旦针对基地台设置的标准哈。是不是可以来到 NCC 这边过来研究一套大多数人可以接受一个方法，例如咱现在有很多电塔高电塔那穿得很高起来，但是下面那个空间几乎是没在运用，那既安全性结构可以的话，是不是能够在那边做架设。再来有些社团他会盖很多那个钟楼或地标物，那些地标物几乎都是远离住宅区，这些地方是不是可以拿来作为安设基地台的一个空间。我想类似这种的闲置的空间管道有够啊，安全性有够的部分吼，是不是当配合面足侪百姓疑虑吼？我认为这是不是当咱教处这边吼，理事长咱来研究看卖啊吼，啊咱来做一个新的办法来研究吼，和地方的这民众啊吼，啊拢会当安心嘛。我本身看法是安尼哈，无这部分足困扰足久的啦吼。啊，过来，想要请教李处长哈，馆长就你们个单嘛，差不多六年外啊哈，真侪重大事件、重大政见，到底咱馆长到目前为止手头上在推动有哪些大的案子？啊，县长的主要的政见有没有办法在任期内如期上手推动？大家都预设讲馆长的一个哈，高升，姑且不论他是否。会高升到中央去为广大的国人服务了，但是政治人物的评论是属于盖棺论定，他卸任了离开宜兰县政府
伊的功过自然都民间由人民会来做做一个评比的吼，所以伊的重大事件非常重要。所以你身为伊上重要计划推动的幕僚，在延续李守正处长落来要推动足侪重大案件这个过程当中，我要请教处长，现主席咱手头这三个段有啥物坏？啊，在县长选举期间所讲的重大政见，现主席进度啥物？概要性和议会同仁来说了解一下，来，请李处长。谢谢邱议员对县政建设的关心，那这个部分跟邱议员报告，首先强调县政是延续的，那宜兰县政府的施政有一个重大的特色，就是一棒接一棒持续的进行，包括从陈定南县长开始启动到现在林县长才完成的森林公园，东山河森林公园这一个部分，就是一个大的一个例子哈，这是首先要强调的。那第二个部分就是目前为止我们针对县长的政见的部分，我们都持续的加强来列管。那重大的部分当然方向上面相信邱议员也知道，我们现在大概有几个比较重大的一个方向，包括说在绿能上面、有机农业上面，以及北生医南文创，然后或是从这两个生出来的相关的有关青年或是有关生活产业的相关的建设，这个都我们都在持续的在进行列管。那另外就是有关重大的交通建设，比如说相关的道路建设的部分，比如说那个中兴文创旁边的省道的那个部分，我们会加强来处理。那另外还有一个罗东转运站的部分。这些重大的建设，我们现在都会设定在县长，2018年卸任前的一个时间点，我们会让他有一个阶段性的一个收束的一个动作以上。处长，那五大旗舰公园的进度呢？这个部分跟邱议员补充报告哈。那个四大旗舰公园的部分是快木公园的部分，目前我们分两个部分来处理。一个部分就是130林道的部分，我们已经跟特福会这边有一个结合观光跟原住民文化的一个套装形成，目前正在持续的进行中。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我们当初原来要划定国家公园，那这个部分因为相关法令的限制，我们目前已划定自然生态园区的这样的方式来处理，所以快木公园的部分目前依照原来的进度在进行。那至于冷泉公园的部分，县政府这边跟东北角这边有完成了一个规划嘛？那目前因为苏澳镇公所表达了强大的意愿，希望由他来进行相关的后续，依照规划的结果后续的建设，所以冷泉公园的本身的部分由苏澳镇公所这边来处理。至于周边的交通跟景观的配套，由县政府这边来协助，这个是冷泉公园的部分。那至于地热公园的部分，那我们目前跟观光局持续了3年争取经费，目前那个外面公园的部分目前已经有一个初步的一个雏形完成了。那另外里面的地热发电的 RLT 案跟 BOT 案，目前公里处已经公告了。那未来两个部分就是发电跟公园会结合起来成为一个地热公园的部分，这是第三个部分。至于同万公园的部分，目前分为两个园区，一个部分是在圆山，一个部分是在五节的清水公园转型。那这两个部分目前圆山的部分都市计划目前已经送到内政部，只要它通过了之后，那我们会取得相关的建筑物，那我们软体的建设就会进去之后，那这个部分圆山公园的这一个部分，同安公园就会在2017或2018会达到一定的程度的一个进度，这个是圆山的部分。那至于在清水公园那一个部分，目前公里数正在做一个 RLT 加 BOT 的一个案子的一个规划，那未来它会依照这一个规划结果或转成同安公园。那未来我们比较有兴趣的是说，目前全联已经拿到了传艺的那一个部分，那未来两个园区如何来进行共同的加值跟共同的经营这个部分，我们也是未来我们规划的一个方向。以上。处长，你对相关的内容拢非常的熟悉啦，吼，啊，都是非常好吼。我嘛希望讲，你县长任期内啊，这重大建设啊，让咱看到真好一个成果了，吼。毕竟这是真侪宜兰县民的重真大一个期待了哈。我是较烦恼
冷泉公园吼。冷泉公园咱无淡薄甲介入，互公所来带你去啊，要去在冷泉公园等等啊相关设施吼。所以品质的部分，如果会使咱站在宜兰县政府的高度啊，必要的时候还是要给予协助的哈。这个重大政策施政部分，我希望能够不要做到啊，党派的部分不要分那么清楚嘛。我相信这对所有店民造成符合大家期待了哈。感谢啊，咱李处长，我请教一下李志正科长哈。苏澳改目前照规划到2008年会完成两阶段的通车嘛哈，但目前为止苏澳改也出来遐刷胶量了，大概还阁剩偌济？预定遐搬出来量，甲当时为止。啊，主席、各位议员，感谢那个邱议员对那个民政处在苏澳改工程与土区划部分的一个关心。目前所了解就是讲，迄个大概可以分成两个阶段吼。目前咱甲苏澳改这边协助的部分，大概是指那个苏澳到东澳段这一段。那这个整个土方的量大概是175万方。啊，现主席，请咱们看比对那个数据哈，看现场的那个进度哈。目前剩余的量大概还有将近20几万方。好，这是那个苏澳到东澳这一段。啊，另外迄、那个另外一段是南澳到迄个汉本这段哈。南澳到汉本这段部分，他们根据苏澳改那边表示是。他们那个部分也有在谈那个土方区划的问题，啊，也试图想说是不是未来在整个那个土方区划的时候，如果花莲那边没有办法去整个吸纳的部分，是不是有可能会跟县政府这边做一个合作，比较苏澳跟东澳这个模式。所以新城站现主是咱的规划，甲100空8年的营运拢会真正常运作。依照伊迄个部分哦，就是讲目前的进度哈，目前的进度是讲。原地上是到今年，今年年底啊，那有可能会在那个有可能也够，因为那个南澳到汉本这一段也有可能会再接续下去。当然，实际上的那个时程，到时候还是要跟苏花改配合苏花改。你拄仔不是讲了过几只几万方？你的东澳跟汉本这段？东澳跟汉本，南澳跟汉本这段吼。因河湾的资料，干咧是40几万吼，差不多40几万嘛，所以港管的来跟我走站处理嘛。对啊，但是因为爱配合迄个轨道运输的部分吼，所以轨道运输的部分很主席，咱有迄个苏甲东澳这段在进行，所以伊迄个部分无落塌是吧？爱等苏甲东澳这个刷的时阵，伊才有可能阁继续跑一段，比照这个模式来处理。好啊，很主席，若照规划来讲，所以咱的新城站预定甲当时。新车站目前会使将阿伯吼，应该跟年底无问题。跟年底无问题。对。啊，那计划阁延伸就阁延落啊。对。好啊，这如果整个沙盖工程结束，新车站这情况要哪处理？当然，迄个工作上所请的人吼，咱即马现主席，迄个嘛是有其他的所准按在办嘛吼，所以迄个人员到时做迄个适度的调动，看迄个工区在倒位啊。好，我了解。来，请坐吼。我请教。中教理事科林科长哈，那讲几啊届啊，迄个咱所讲的哈，寺庙祭典礼迄种的简化哈，咱之前有试办过相关的研究、相关的版本出来哈，啊，到底这段时间嘛，差不多经过半年外啊，咱有落去推广无？来，科长。主席哈，多谢那个邱议员的指教。那个这个部分的话，我们是去年有召集一些公庙主要的公庙来做这个礼仪的示范的一个演练，大概我们把它缩短在30分钟的一个进行的期间，然后我们也有用那个制作那个 VCD 出来，然后也发放给各个那个公庙。啊，现在吗？刚弄对吗？有对，哎，当时对，最近对，最近才对，你跟他拢经定期的期间整啊，才要落去啊。啊，我是讲这部分的话，我会阁继续推广啊。这下半年度的话，我们在寺庙负责人演习的时候，我们还会继续再宣导。我想我这要紧做啦，这对不管是民意代表也好啊，哈，对足侪参加庙宇活动的这些民众也好啊，哈，这种简化宗教祭拜礼仪啊，这科仪简化，他讲是符合大多数人民的这需求哈。所以我就是讲，
但主管机关应该积极去针对这个部分去做宣导了哈。所以这个部门拜托处长，也当拜托你当积极大力去斗杀啊。啊，个第二点哈，咱即马讲到宗教刷了啊，讲到丧葬礼仪啊，应该讲各乡镇的葬仪社哈，伊的素质也好，伊的要求也好，拢无真共款哈。所以咱有咧讲到讲丧葬礼仪的这简化，哦，比如讲咱参加家祭啊，参加公祭，迄足侪繁杂的程序啊，哦，结果商家并无大家拢捌啦，哦，啊，结果去参加的不管是亲族也好，还是来宾也好，还是公祭也好，对相关的丧葬礼仪的部分啊，有当时啊一坐就几点钟的，哦，虽然宗教有宗教无共款特殊的，哦，迄个公祭种的科礼仪。但是总起码这相关的物件，咱能透过种一下，和商家一个辅导，或者一个版本、一个标准啦，吼。你讲讲一道啊，有去坐落，吼，先拜拜，先搁献花、献啥、献好了，吼，啊，再搁生平介绍，有去看一个影片，有去追思，搁读个追思文，啊，刷再搁社团的讲者，什么社团的讲者，伊顺序排也没有一定的流程啦，吼，都看书仪的自由心证尔。我相信这相对真侪问题哈，陆陆续续都有真侪人提出来讨论哈。我是感觉讲这个部分啊，是咪当请啊，咱民政局这边嘛，赶快来研究相关的办法，搞重一下哦，来个商家这边做辅导了哈。哦，针对啊丧葬礼仪相关的科仪的简化哈，请民政局啊研议相关办法哈啊，辅导所有葬仪社来一并办理，请主席啊列入要求事项。列要求事项。好，科长请坐哈。啊，过来哈，先过来请教咱物证科科长哈。咱本主席宜兰县对这三年来的话哈，出生数加死亡数数字大概多少？感谢邱议员，出生的话一年是三千。像去那个104年是三千，出生是3437，死亡是3733，所以是满拉死负成长。死亡大于出生。死亡大于出生嘛，哈。是。好，安尼好，你请坐哈，处长，这问题出来哈，咱死亡大于出生这个问题，我相信后摆愈来愈严重，即马拢几乎拢少子化，过来宜兰县，即马他讲是。高龄友善的城市啊，就代表讲咱老人的人口会愈来愈侪啊！吼，好啊，面对这个问题，咱民政处这边是毋是？甲计划处这边有些什么款的好的研究方法哈，来防止这方面的流失？处长，你有什么？你有什么看法不？谢谢邱员对那个人口政策的关心啊！我想这个人口政策应该涉及是由国家。这边来制定哈，那目前看起来各县市政府自行对那个生育津贴以及那个儿童的那个托育照顾，大概从这方面来着手。那对于老化的部分是从高龄友善，鼓励他社会参与跟健康促进，希望他能够很快乐的活跃老化，减少他躺床跟提早。失能哈，我想这是目前整个宜兰县政府在做的一个方向哈。那至于如何让那个负的部分产生，我想就是让老人就是尽量活跃老化，能不能让他的死亡的那个周期？我意思是讲哈，后面来过来奖励生育了，奖励生育啊，奖励生育今天不够了。我觉得这个可能是要一起讨论呐，财政、社会处。是咱来拍拼了哈，鼓励国外一个少年人。哦，咱个社会处含教育这边咱共同来研究哈，和寡些少年人愿意生囝，啊，拢像咱即卖社会处有咧设公托嘛哈，啊，搁再来伫国小内底搁幼托嘛哈，将相关的教育幼儿的工课交政府来做哈，和即个家长能安心去拼事业。我相信这应该是咱县政府应该有即个责任嘛，特别是咱农业县市哈，咱的人口数无像大多的地区安尼，要成长足紧的，要迁入足紧的。咱无，咱只有拢买那事啊！吼，现主席看，我感觉会愈来愈严重吼，锁定到啊，当伊得减命。吼，我想这个问题，咱必须很严肃的去面对哈。所以我是建议讲，处长恁啊有机会在相关的县府内部的会议哈，针对人口数的这个部分哈，应
提高奖励生育津贴这个部分哈，应该来表示来支持的哈，要求观众来做一个办理啦。好，这是我的看法啦哈。处长，你感觉有可能无？这个要演绎，因为那个财主这边可能会掌控一些预算啊。那如果真的是这个是政策，是非必一定是必要性要做的，我想县长那边应该会支持。那当然会排除掉其他的预算啊。我记着咧吼，足侪咱宜兰县的主地，知影大地区，伊生囝的生育津贴各方面福利条件拢较好，拢在外县市生，拢不爱当宜兰生。你相对足现实的啊！我生一个囡仔，我底下摊领偌济补助，领偌济津贴，我一定刷出去的。所以伊。不管伊伫搭上班啦吼，户口是调伫宜兰县，吼，这是对咱宜兰县是一个警讯啦吼。我希望讲财政搁较困难，咱嘛爱做这方面的调整啦，吼，这提供予咱相关单位来做参考啦。好，谢谢处长。好，以上。好，多谢啊，谢谢邱议员哦。那接下来我们请陈宏喜陈议员。哎、欸，主席哈，啊，两位处长，各位科长主任哈，啊，各位同仁大家早。我首先问咱计划处处长哈，计划处在我们林大县长啊就任以来，我们宜兰县的最重大的建设有哪些？5000万以上，李长。你有了解？因为重大建设5000万起，重大建设以上啊，内管的计划处在内管嘛，有啊无？你知不知道？好啊，我给哪个科长可以答复？不好意思，我是不是能够请我们科长来回答？不好意思。有啊无？主席还有那个各位演那个谢谢那个陈演的指教，哎，我们是有在。做一些那个重大计划的一些列管，然后我们主要是有包括两个部分，一个是那个我们的一些工程的一些列管的案件，啊，另外一部分是针对那个国发会的一个指定的那个基本设施的一个列管案件。哎，那还有在什么？就我们目前。好，马建，我跟你讲了，这样现在让你整理资料出来呢，你哪在呢？哈，在整个我们重大建设力度要两个重大的国发会跟这个嘛，哈。跟工程的5000万以上，过来资金来源，那你是上级政府补助，还是咱县府县管在运用？好、哦，啊，是不是在县政总执行的时阵，我不想详列啦，在100年到现在，哎、欸，99年吧，好、哦，99年到现在，好、哦，是不是我不想？好，这样请坐，好、哦，是不是列入记录？再来，我的计划处处长。在我们宜兰县，我们县政府在府内外所开发的 APP 总共有多少？你有去了解吗？跟陈议员报告，目前有8个。8个。对。干嘛来呢？对。啊？我们目前掌握。对，我们目前掌握的府内外有8个。对啊。啊，总共花了多少钱？金额的部分是，大概100、150、160、170。马建啦，各个8个、啊、八个六几台币的，你阿讲对不对？第一个是宜兰宜县小帮手，然后宜兰任我自由行，然后宜兰静好行，然后、放纵宜兰逍遥游，宜兰好玩卡，宜兰寻幽老树寻幽。然后宜兰全民阅读跟宜兰热车车，八个而已。对，就整个我们宜兰县的百宝，你基本是去百宝箱找的嘛？是不是？我们有一个部分把它集中到宜兰百宝箱里面。那个都是8个嘛？对。啊，那别的处没有，府内外教育处没有。教育处的工商旅游处，工商旅游处有啊，它是那个放纵逍遥游，放纵啊，那不是恁的。我们现在都把它算到我们全县政府里面来。对啊，只有8个而已。对，那一点通呢？我们没有一点通啊，教学一点通啊。
目前我们统计府内相关的 APP 就是八个，并没有教学一点通。可是我里面资料有嘞，这教育处提供的、啊，宜兰县政府教育处的。那这个部分我们再来确认，是不是有这一个部分？好，那处长，你把所有的哈，所有的那你我买去催了哈，所有的我们各局处哈，府内府外各局处开发的 APP， 所有的开发金额多少 ，APP 名称是什么，下载人数多少，哦，把详细的那些资料拿给本席，第一县政总执行的席尊，好、哦，啊。包括开发的经费啊，后续维护管理现在怎么样？好，那后续管现在 APP 后续维护管理，我们现在是这样子哦，经过我们统计，目前下载量当然我们是会后会给陈议员这边，可是下载量目前并不是很理想，目前大概两个比较好的下载量大概是垃圾车跟宜兰静好行，就是交通的部分跟垃圾车的部分下载量会达到一定的量了，所以这个部分目静好行的部分将近40000，那垃圾车的部分超过6000，哎、啊，这个部分算是比较好的。好，那其他的部分都在3000以下、啊。处长，当初开发的时候，我们的设定目标是多，总共的下载量要多少？有没有达成这个目标？包括你在马金啊，你今晚明天也大跑了，在县政总执行的时阵，把那一些详细的数目，列表出来哈，铁本写什么列入记录？好，所有 APP 开发的东西啦，好，列要求去事项。处长，对于我们宜兰县的哈网络管理哈，你看各个局处有那么多的，现在后台管理，结果一些档案都没有去更新，下载数也不是说下载数啦，就是说一些想要看的资料也找不到看不到啊，我干嘛接后续后台我们各个单位在后台管理，你努力。可以了解。跟陈议员报告，目前我也注意到这个问题。目前全县政府的网站，包括我们的官网的部分，总共有85个。那这个部分，我们现在一个一个去看，发现大概最大的两个问题，一个部分就是资料没有更新了、啊，第二个部分就是根本没办法连结，你根本按不进去。所以这个部分，我们现在把所有的问题都已经汇整好了。那么5月11号的部分，我们曾经邀集所有的单位。全部都来开了一次会，针对相关的问题，我们都已经把这些问题都明白的跟所有的单位讲了。那未来我们会把乡镇市公所的网站一样纳管，那这个部分我们会定期，目前是一个月，我们这一次跟把所有的问题都告诉了所有的单位之后，请他们在一定时间内要修正。那我们未来每一个月我们会全部弄个留几遍，然后相关的问题我们会个别通知所有网站的管理单位。不能再发生目前发生的不能连结或是没有更新的一个问题。那未来我们会建立一个评比的机制，希望说，当然我们是希望说先用鼓励的方式来鼓励同仁，针对这个部分，尤其是跟民众比较有关系的网站，针对这个部分，我们希望说能够达到一定的要求以上。处长，对于网络这个问题，网站这个问题，是咱老生常谈啦、啊，对不？党你都在讲这个，啊，党你每次你也说、哎，在一个月会改进，在每个单位都会在怎么会评比，结果呢，嘛是赶快坑底呀。我觉得我们县政府花了那么多钱，坑底人家，结果呢，实际效率没有，民众说哎看了看无啊，没办法。其实现在在线上服务，很多的民众想被在线上，其实在线上申报及送上面，再做一些申报都可以嘛。啊，其实咱拢无法倒去做。你讲达到一政府，你讲2.0，我看1.0都不到、啊。你这个县府会达到2.0吗？处长，你说明一下。目前整个县政府的网站的部分，整个架构上面达到2.0的部分，应该是基本架构，应该是没有问题。可是现在就是在实际的操作跟经营管理跟这个部分，我们必须要来加强版。原来我们设定的目标能够达到，原来我们要想要达到的一个目标以上。处长，对于整个网站的管理呢，我希望说各个单位一定是一些管理人嘛，哈，你至少一个处有一个管理人，还是各个科有一个管理人。啊，你看每天去浏览一下啊，人家去五民众在希望在申报，你在线上可以，我相信讲有真多在网上现在很多，您讲各有一个 open 站 data。哎、欸，阿 Q 哥呢？还是密码嘛是连接到外部，在里面内部也没有啊。
哦，你们开发了这么多东西，花了这么多钱，结果是点出来哦，好看，我都有做到这，结果下面什么东西不知道。哦，这跟恁林大县长的期望是也无同啊，也是伊讲为臭肥臭肥安尼尔，啊，出来底下都没有在做，表面拢看安尼啊，啊，臭工生拢看拢唔知。好，我希望说，处长对这一方面哦，你也去加强琢磨了哈。再来民政处哈，民政处现在我们在罗东镇哦，那三大寺庙哈，四大五大寺庙还是三大寺庙？对于庙产的问题，你有去了解吗？好吧。哎，主席，好、哦，谢谢陈议员的指教。那个我们应该是五大寺庙，哎，我们现在是目前是有跟那个城隍庙那边是有做接触，然后他们是有就是在跟公所那边做一个诉讼的一个过程，然后我们有跟他们做协助这样。谢谢啦，科长。啊，其实，在整个那以前的五大寺庙，去讲工作那里方位寺庙，以前的什么原因？因在是时空背景的关系啊，可能是钱收未回来时阵。钱收未回来时阵，啊，才去做这个代志嘛。啊，我希望讲你要辅导那五大寺庙，赶快。以前庙产根本无啥货，管理上可能在庙产在管理上不周详啦。啊，迄当初啊，是毋是讲公所要去收倒转去，把那的管理费较好收？所以先把以前吼，那较无的知识啦，甲庙产先过有公所，啊，公所才去慢来补接。我感觉吼，你要去辅导啦。哦，啊，我注意迄个哦。我那个刘天武也是咱那个五大寺庙，对啊，讲五大寺庙之一啦。我希望讲对这个问题哦，赶快落幕啦。啊，既然讲公所，你嘛可以讲，赶快把这个哈庙那个迄个公所应代管的庙产地啊，回归在五大寺庙里面了。好，是不是？是。你要去辅导跟那个镇长跟罗龙镇这边再辅导。啊，你讲现在。一直在无限上纲的去上诉，我感觉无必要。第一审就输了就好了嘛，对吧？在法律上应该是可以的。啊，现在再上诉，你也讲一下吧，什么原因？所以这部分，因为针对，因为他现在庙产是登记在罗东镇公所，所以他们可能是针对他们说财产的这个，如果要赠礼给回复给那个寺庙，他们可能有所知，所以他们要有一个比较强有力的依据。所以这次他们已经败诉的话，我们会再跟寺庙那边再找一些资料加强，然后看能够以这个抛砖引玉，然后把其他的那个财产一起都归还给我们的寺庙。我希望说这一件哈，对地方的很蛮困扰的啦，阿伯安那赶快回归给。给各大寺庙去哈，啊，卖公所去占人的财产啦，这是讲起来真真歹听啦哈。以上，过来就是讲吼，现在咱那个温泉水啊，那个处长，你温泉水讲要去卖啊，那怎么卖？你们去卖波砖，恁五月就要卖温泉水啊，现在怎么卖？开发机制怎么样？你马上讲一下，我都唔知影咧。是。谢谢陈议员关心我们公共造产今年的新的一个事业哈，是因为那个清水地热它的温泉资源很丰沛哈，那我们在政策上经过县府相关单位讨论呢，我们觉得它的那个温泉水可以让我们公共造产来做一个取工事业的一个营运哈，那我们的来源是来自于清水地热的温泉水。那我们大概目前测试结果开挖大概深度30米，水温大概有50度以上哈。那这个水我们就比照台南市政府的那个经营，就是用取工我们卖水，那来买的那个业者必须要自备水车来载运哈。那时间我们已经在最近5月20号已经公告，我们预计大概在6月我们要邀请
业者到现场去看我们目前设备的情况，那他会比较清楚他到时候的那个营运成本，因为那个水车一个里程，所以有可能要有的运输的费用。另外是他的那个饭店部分，可能他还必须要有储水设备跟加热设备，这个也是属于他们的部分。那我们公共造产这里的目前的售价，我们经过内部的研议公告上面，我们有写，我们目前的售价是每吨40元，不过我们在试营运期间、试卖期间，就是这段期间可能是温泉是夏天的期间，我们采用的打八折应该是32块，我们来试营运。那我们每天的出水量是300吨，那我们希望透过试营运来发现是不是有双方哪些必须要再做改进的，那会在正式10月份正式开卖的时候来做一些修正。那以上，处长，这是不是新办事业计划？啊，新办事业计划是不是要有议会通过？啊，你嘛现在要卖多少？你即嘛在你讲啊，要不要经过议会同意啊？那你让法，那你法制主任，爱不？他们现在那你整个那公共造成新办事业计划要不要经过咱议会同意？人家也再去走。哎呀哎呀，好啊！哎，主席、各位议员，大家早。那有关于陈议员问的这个问题的话，主要还是看这个计划有没有相关的预算。那如果有相关的预算，当然要经过本会的审议。以上。现在都没有相关的预算啦，处长。啊，您这几，您给上位啦。到时候营运成本哪是无法度呢？你都去精算过了啊！你起码讲，哇，挖到温泉水的精华液啊，赶快要可以卖水了。结果呢，你刚刚十栋一台车，他变十栋，一天才300栋。你讲一日温泉水，你讲卖伊30块啦，20块就好啊啦。伊再去遐要去偌济，他的营运成本符合预算吗？伊会来甲你卖吗？对不？温泉标章现在整个温泉日本啊，因上爱泡温泉，温泉包伊就是一个小小包，内底泡咧水底，迄就变温泉啦。里面的什么成分都有了，这简单的物啊，恁闲啊无就啊过来卖水，恁就去分析，分析比较，是不是啊？啊是讲哇，看到温泉水在台下卖，真正有温泉业者要来买吗？你现在有没有设定业者？有啊无？没有，有没有啦？我们没有设定，但是我们之前在3月份有开过说明会，针对县内的工会，来的业者，事后有业者跟我们反映，他们有需求。那我们因为现在正在公告，那我们定6月初要去现场看，之后他们才提出申购。对了，我都要给你提供两个要点了。第一个，就是说你要新办事业计划，先让议会同意，对不？因为这是新的呀，你现在本来预算都没有啊，干嘛借的命啊？当初预算有没有？今年度的预算有没有？有没有这个预算？收入面没有。收入面没有。对，所以我们现在试营运啊。支出哪么拢无嘛？支出没有，所以我们是用那个温泉法，那用公里处清水地热相关观光局的相关费用来先做处理。啊、可以这样吗？我唔知道，你我到时候主机处要是说有问题的话，我来问在处啦。我希望讲吼，你不要急就章啊，这对这个问题。哎，你过来那个我，那书啊改吼，那剩余土书啊，起码去美俄的砂石厂嘛，结果里面含有那个钢铅这样代志啊，被台北市政府啊打枪之类啊。到底你现在怎么处理？到底是什么样？你们讲一下。好，主席啊，各位议员，感谢那个党议员对那个拄只讲那个书画界吼，你起码很那个钢筋的那个的缘由大概是这样子啊，对，讲以隧道在开挖的过程里面，它要那个及时性的一个支撑。啊，即使性的支撑，依照那种喷泥土哈、哦，就是挖木头尔。啊，很主席的工法哈、哦，它比较好的做法是讲内底加一挂迄个钢筋，它加强那个混凝土的强度。啊，伊迄个钢筋哈，伊是较搞钢哈，把那个钢筋大概都裁成35mm，就是3公分宽长度迄个钢筋。
然后喷上去，在开花的时候就喷上去。当然，伊个压力吼，那个压力会比较大，所以喷起的时阵有局部的短路回来。啊，九一炸隧道开花的时候，大概它的功法就是这样子。这个部分也有求证过苏花改，苏花改也有对外公开说明。啊，一炸之前的话，那个砂石厂买回去的时候，他在做碎解洗选的时候，大部分的厂商吼，伊是法度去处理这地啦。啊，因为迄个有一个业者，他的那个成品料到台北的时候，被检验出来是说那个砂石的成品料源那个pH 值过高，就是讲含碱。那含碱的原因吼，它是因为就是拄仔讲迄个钢丝的部分。好，那马建，那我用外时间也不够了哈。对这个显现出来，我来讲哈，既然我们宜兰县产出的砂石，以前咱的砂石也未去包围啊，让大家拢讲上好的。结果现在呢，你讲它有含铅，还有含某个部分，包括现在我们在开采的在罗东西开采的这个砂石，啊，今嘛跟罗东跟南梁西混合在一起，再卖给一些砂石业者，啊，罗东西本来刷起来九头起本来不卡卖啊。本来它没有那个细度比较不好，可是您古材要是说可以的话，尽量要是说挪东西这个部分就不要和砂石厂那边去混合，这个对整个我们宜兰县的吼、哦、古材的那些砂石业者的信誉度啊、哦、不好啦，啊，我希望说这一方面啊、哦、你们要加强辅导啦，不能这样。那还有再说，好，这要求是这样啊、哦，来，好，要求是这样，歇睏一下啊，歇睏一下，好了，休息。
好，我们继续开会啊、哦。那相关主管请列席哈、哦。好，我们请吴秋林吴言。主席哈，各位同仁，我们我没来你点点啦。计划跟我们的民政处处长跟我们的所有的同仁哈，还有我们的户政事务所主任，大家早安，大家好。好。我的没你点点嘛。要扣掉时间了。那我想请教，请问一下我们民政处哈，我最近常常在跑行程的时候哈，还好现在有一个叫做 Google 哈，能够找到的详细的这个地址，但是 Google 也不见得会找报港安报个久咯了哈，那就是，那个揣到揣个羊肠小径去，啊，无就揣到海边啊去安尼哈，那这个时候讲到是说我们的门牌的整编，我不晓得现在我们有什么计划没有。请科长回答，还是说科长你讲好不好？各位议员，你是先生，感谢吴议员。那针对门牌整编的部分，我们其实逐年都有在做。那从1999年到现在，我们是总共有做了284条道路，那面数整编是24417。那今年的话，我们也会请户政事务所在10月以前，那提出相关的整编计划。另外有关 Google 的部分，因为我们有跟他接洽，他是说依照他们扫描车的行程。那我们有提供图资跟整编资料，不是，因为我这样觉得啦，我们还是要针对比较复杂的道路复杂性的，要首先来做整编。是，我知道你们有在动，但是比如说最近我们常常往走那个大那个五结乡的那个大众路啦，你马去行大众路就知道，那个大众路哦，那个跟他蜘蛛网啊那吼，左边右边都叫大众路，前面也叫大众路。他我搞不清楚到底真的向方向到底哪一个才对，因为我们知道，如果是从号数少的，慢慢走慢慢走往前走，一定是变得号数是越来越多的。右边到逢我们知道逢到巷子就是巷，巷里面就是弄，这是这样一个我们整编的一个原则嘛。是，但是好像左边右边乱七八糟都叫做路啦，都叫大众路。我是觉得像这样的一个路，我们应该先做。初步的一个最先最解最开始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重点，这样做一个整编，这样才能够让找路的人方便。是，当然 Google 的部分呢，我想也要配合我们家那个建设计划处这边呢、啊，计划处跟这一个我们知道门牌的这个租借跟 Google 有这样的一个门牌的一个收费的机制，那也是希望透过计划处这边来跟这个 Google 的这一个公司呢，达成一个那个协议，把这一个方向能够让它大家很容易就从 Google 上找到正确的一个位置，好不好？好，我希望下一次的这个电器大会的时候呢，能够让你口中知道呢，我们对这一个大幅这一个整编的工作能够大幅的改善了。好，是，好，你请坐。村里幸福酱是谁负责的？好了，你请说明一下，这个是做什么东西？主席、各位议员、女士先生，感谢吴议员对幸福奖的一个关注。那是什么科哈？自治行政科。哦，自治行政科，好，您请说。那这个部分最主要是我们都知道，我们所有的社会系统，那村里的部分是我们所有系统里面最基层的部分。那我们希望由村里长跟我们的户政事务所在第一线的部分，能够代表县政府，然后对所有的家户能够来做访查。那我们都知道，我们那个弱势系统，它是在社会处里面，但是非弱势系统它是在边缘的部分。
那这个部分目前就是由我们这边来处理。那我们处理的方式就是说，先送物资，然后去观察的时候，它有教育问题，它有社会问题，它有就业问题，我们再转介到县府的各单位里面去协助。好了，你请坐。其实这一个在我感觉上，这一个叫做村里幸福酱的这样的一个系统的话呢，就类似我们把警察、户政还有之前我们的这一个社会的这个资源，我们把它整合在一起。那当然之前的在我们警察局的时候，我问了我们的警察的单位，就是我们的这一个咱讲较早讲吼，做迄个咱的跟警察每一个理事，那个叫什么？不是先走，是我们的那个咱讲，我们警察局对这一个每一个辖区都有这一个咱讲关的关窟啦，啊，所以现在加上的这一个管区，加上的这个里长的这样的一个机制，其实有一些东西你对，还有一个村里干事，我们不需要去做重复的工作，啊，所以这一个你说物资的发放，我是觉得这个应该是社会处那边，但是呢，你们我们这边的话呢，当然这个工作你们会变重复来做了，我相信处长应该了解我在说什么。好，我们的一个资源，如果你们这横向的工作能够配合得好的话，户政的当工作，然后那个警察的工作，社会处一边关会，然后这一个包括那个村里长那边他的村里干事的一个工作都能够整合得好的话，会非常，而且还加上我们的卫生局一边，卫生所的这个工作都能够把它做好的话，绵绵密密的工作，对这些弱势的这些家庭、弱势的这一个朋友，我们就能够给他保护得非常的好。然后呢，如果有中辍的或者是失学的，也可以透过教育处。所以这个工作，我不希望只是你们在单打独斗，发现问题以后才把它分配出去。希望你们在做的时候，这个问题在你们的这个工作平台上面就能够把它让它出去了。了解我意思吗？好，所以该负责的单位，我们就做一个分配出去。那当然，这一个工作是由谁来做主导，由这个就是以你们去讨论了，啊，所以到底是以里长那边做一个中心点，还是要以警察局的这一个人工关库位做一个这一个中心点，这个就是你们的一个工作的一个那个编织的，啊，所以我不希望他只是放在那边说好，我做了这样一个东西，但是确实有没有落实，我不知道。哦，局长，我刚说的，你有什么意见没有？谢吴议员哦，我想那个刚吴议员讲的就是那个社会安全网哈，哦，那个社会安全网当然越绵密的话，就越不容易有没有照顾的民众掉到那个洞里面去哈。哦，那现在其实在县长第二任上任，县长请我到民政处服务，他告诉我说，他发现那个村里长其实在那个通报那个非低收、中低收，其实村里长做得很辛苦哈，有没有机会透过民政系统把村里长呢把他组队起来，然后呢陪伴着村里长呢来支持他们尽量通报，发掘那个弱势的边缘户。然后透过民政处跟社会处的一个合作，能够把一些先救急三个月的物资，救急的过程中去发掘还有什么问题需要到刚刚您提的劳工、教育、警政相关系统再进去做行政协助，不要让这个家庭觉得无助哈。我想村里幸福奖我们的当时的那个考量是这样的一个作业。那今年执行到第二年，其实我们的那个服务案量非常的多哈，那也发觉不少的那个那个民众经过我们这三个月的那个物资救济的协助，有的开始去找到工作了，他们回头会很感谢村里长，就当时他通报给我们的户政单位的系统能够帮他做这样的一个生活的改善。那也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在对外劝募那个民间企业，那我们觉得也有几个月不来趁机找到来拜拜嘛，那拜完这个物资呢，他就捐给我们的民政处，让我们送到家户去帮忙
叫照顾弱势，我觉得企业也觉得他们的爱心，透过我们官方的连结，他们很放心能够帮助一个弱势家庭。处长，我了解我们的一个机制了。那这边我也要讲到，就是说，因为很就好，您请坐。有很多到我们像到了这一个不是初一十五，到了这一个七月份的时候，我们叫中原补助的时候，也蛮多的这一个乡亲提到说啊，我再拜拜再整水蜜啊，没得去有杀人。我要给谁？其实他们有这样的东西，但是就没有这样一个管道，真的要送到哪里去？那所以常常我们就会说，啊，就是跟那我们的华山的这个游民的那个他们的这个吃午餐的地方送到那边去，或者甚至那个一些的这个育幼院啊，或者养那个老人院。但是呢，坦白讲吼，还是有一些的那个育幼院啊，这个养护院啊，这个。不希望送这么多东西去那边的时候，有的时候真的太多，它会过量啊。所以我们很希望说，我们的这样的机制的话呢，当然除了往下的一个我们发送的这个对象有了，我们也希望来源不是只有各大的这个机构，我们希望说这个我们乡亲的一点点一点点的东西，我们至少能够积少成多，能够把这些资源能够妥善的应用了。好，所以这个部分呢，我希望我们再多加琢磨了哈。啊，再来就是替代役的业务哈，这个是哪一个负责的？好了，你我想请问一下了哈，我们替代役的这个业务，你是除了分配以外，还要不要过做管理？主席、各位议员、女士、先生，吴议员，有关于替代役的管理，要由各服勤单位。不是，现在我现在不是说他们的这个出勤或怎么样，我现在就是说，比如说现在我这是一个服教育的这个替代役，那一天就说有一个服替代役的教育的替代役，他到了这个学校以后，学校让他去做公有的工作，他拿到了有教师证照的这一个预备教师啦，是准教师，但实际上还没有甄选上，但是呢。他继续做什么？去挂草啦，去清水沟啊啦，去变变数，这些工课。你认为这样，这个我们的管理是要管这个单位，还是要帮他要怎么来做这个部分的解决？当然，如果说替代役他有特别的专长，那学校单位应该要充分的利用他的专长。那这个我们有没有管？这个因为各个学校。在不是，因为我这样觉得啦，既然这个是你的业务，你就要去了解他。他确实，当然你说你要那这我们一下子有这么多的这个替代役，尤其这种专长的替代役，我们更是要让他落实这一个专长替代役的工作，而不是说好了，我把他发给这个学校，发给这个机关以后，春天都没掉个罐了，除非他有反应过来，我们还是要去注意一下。他的工作性质是不是符合他的专业？如果他都没有不是专，他主要就是替代役，然后来帮忙这一个协助业务的话，这个部分我不反对。但是有这样的一个有他有达到专业的这个替代役的话，我们就应该要去关心他，要去帮他解决这一类的问题。我们平常有没有做？我们。像这些替代役，我们定期都会有做电话访问，或者是直接下去做这个。那有没有发现这类的问题？我们再来了解。目前是还没有，因为这个可能已经这个业务这么久了啦，哦，所以麻烦多关心这些有专长替代役的这些那个同仁哈，他们真的有没有落实这个他的专长的应用了？哈，好，你请坐。志昌科长。刚刚提到了那个陈总理议员提到那个三大庙产的这个问题哈啊，其实我都据我了解，就是说当时在那个吴牧之镇长的时候，他把这一个用55年的时候用赠与的方式过目给罗东镇公所了，所以他后面延伸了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其实看起来好像是跟我们县政府没有关系。但是站在我们辅导立场的这一个地管单我们的单位哈，一定要帮忙我们的这个三大庙，这三个大庙，因为目前好像那个百姓公庙一个问题有解决了啦，哦，啊，现在问题就是城隍庙啊，加迄个镇南宫加咱的地下公庙这三间庙的正产的问题，我希望能够我们站在主管机关辅导一下，
啊，辅导我们的这一个镇公所跟这一个他们之间的一个问题，让这一个问题能够和平落幕了。啊，当然这个是什么该回到原点啊？当然我们也不要让公务人员因为这样子说有图利他人的一个问题，但是也是要让这个问题要回归到原始点了，可不可以？这个没有问题，因为其实。陈如刚才那个议员讲那个台庆公庙，伊即马已经甲公所已经有初步拍一笔的迄个诉讼，已经第一审已经胜诉。那就有一个案例了嘛？就一个案例，现在就是以这个案例，因为他如果全部来打的话，那裁判会很惊人。对对 对, 對。所以他现在用其实一个案例就可以后面就。他用一个案例，然后来援用的话，那让那个公务人员有一个法院的依据，对、啊、对 对, 對，比较不会说有。担什么那个责任、嗯、啊？可以来这样解决。然后我们县府这边也尽量调一些以前有利寺庙的证据的，因为每一笔都要经过地方法院、嗯、高等法院，對對對，这是很冗长的了，對對對啊！所以我们也是要让他们回归到原来了。现在就是采取这个，就是台庆啊，比如一笔的，对啊，确定以后、啊，我们就可以跟公所还有跟寺庙这边。据我所知，城隍庙基本上我的国已经到高等法院去了。对对对，应该是没有问题、啊。多多的关心琢磨了，對對對，好不好？好，你请坐。那个服务员是谁？好了。麻烦一下哈，那个咱服务员现在好多，我有那天刚好公祭的时候有一个时间空点，我就往上走，爬那个走到往上面去，好像好几个那个我们的那个那个应该是土葬区的，基本上看到很现在比较少了，但是那个部分的管理，我们有没有落实的管理？报告议员。有关于土葬区的部分，我们还是会每个月委请厂商再进行除草及管理维护。现在那上面这个土葬区现在的数目多少？包一眼哈，土葬区的部分，好了，你把数目资料那个资料给本席了哈。哦，好是。好了，会给我哈。好，那现在我们按计划出这边哈。嘿嘞。我看到有一个叫做宜兰县政府奖励自行研究发展案件评审作业要点，这个部分是针对的，它的目针对是哪些人？跟吴议员报告啊，这个是针对县府所有的员工。据我所知，现在很多的我们的宜兰我们的县政府的员工啦，包括各乡镇公所啦，我们的这一个府外的这一个机构，一些同仁他们都在就读研究所。好，那研究所硕士博士都一样，他们都有这样的一个这个硕士论文博士论文，我们有没有鼓励他们不一定要以这个我们公部门的这一个名义来申请这个自行研究发展的这一个那个案件啊？那包括我们的议员同仁也是很多还在读研究所读博士的，那我是建议说我们把这个层级放大一点，因为只要跟我们县政府的这一个不管是县长的政令或者是我们的政策上面有相关的这些论文这些的这个文件，我们都能够来参与这样的一个研究发展的这一个要点，也是我们的一个我们不需要再花钱委外面去做研究嘛，这个可以做到吗？好，这个部分我们纳到明年度，因为今年度我们已经公布了相关的一个报名的一个原则、嗯、那这个部分我也建议这个部分我们纳到明年度的部分来研议以上，因为我们是希望把这个面扩大，多能够收集一些研究的资料了，对我们县政府的这个政策上啦，或者是一些的这个建设上的一些的这种推展能够更加顺利了。哦，好，你请坐。再来哈，就是我看到的就是我们这个资讯管理科里面有一个免费学电脑的部分了哈。那45岁以上，这叫老年人吗？45岁以上给他的应该所谓的二度就业或者第二技能嘛，对不对？所以这个部分呢，我想我们把这一个资源就留给劳工处去做培训的工作、训练的工作。那至于长老、长青的，或者这些高龄者的话，我们把它定在55岁以后。啊，希望呢，他们的学习是能够让他，多一点生活技能，
哦，不管是他是在玩手机也好，或者是跟人家 LINE 也好，或者那个，或者是传那个 email 也好，这些东西就是让这些长者能够多一点的这个生活乐趣。哦，处长，这可以吗？我们原来设定的，为什么设定到45？是因为在资讯网络这一块啊，其实在45岁这一个算是一个关键点。处长，我讲啊，我妈妈今年80岁啊，人伊今嘛嘛咧养用 email 够那个，就是一种学习嘛。好，那这个部分，我一点讲一点爱我，我一点爱心，真的是工作啦，但是他就是王说的是种生活乐趣。好，那这个部分我们会纳到我们的那个今年度，我们就把它纳进来。对，我们做一个调整，好不好？好，好， okay. 好，你请坐。好，讲到这个呢，讲到那个，迄间我问迄个那个是秘书处啦。我们的宜兰县政府的 Facebook 跟 Line 是不是由我们来管的？是由计划处这边来管的。但是我在 Facebook 上面没有看到嘞。好，谢谢吴议员。接下来我们请沈德茂沈议员。一定好，主席一定两位处定可定好，我来同情全委官员。大家早，大家好哈。我想你这民政处我有两三件代志要来劝告一下。第一就是说，迄、那个新社区沙村啊，上次有讲过嘛，说要沙村，到现在都还没看到你的计划，你的想法。要不要输？这次淹水，上一次那个暴雨就整个的淹起来。你知道那前几天，上个月什么时候那个下雨啊？就是新社溪水也暴涨，结果你迄、那个这龙德港区的迄个门口遐，你知道水应该游起来，水应该游，一瞬间的应该那个整个都爆满，然后新社溪全部爆满，然后淹到这个整个那条台九线跟弄掉个门口，遐拢应该乱七八糟，所以你看大家未出力啊，说存看大家拢连动作没动作。处长，你看什么时候会做？那一天你有在讲说你要计划要处理，没有做啊？可不可以讲一下？谁讲都可以啦，可不可以说明一下？好啦。好，主席、各位议员，感谢迄个沈议员对那个促进业务的关心哦。迄、那个部分我先来看说明一下，就讲那个新乡。以新乡溪迄个部分哦，它目前还是在县管核专。啊，当然，迄个部分是不是用公造厂去办疏浚哈，或者是用河川整治的一个方式去办理？这个部分，我会跟迄个水利口那边遐过来现场啊，必要的时候会麻烦那个到时候看跟新米玩家当这里去现场遐个看一下，看那个情况到底是什么一个严重到什么情况啊，再决定说采取哪一样的方式去办理。好了，你请坐了。不要说只有找我了，我想应该苏澳镇的副议长什么都议员都应该都一并找来了，因为那个地那一条路五节乡很多人要去捕要去捕鱼啊，要出去都要用那条路。上次引都照了很多赖出来的一个影片，啊拿给我看，他说你都敢讲，你都有空啊，那讲是讲要做啊，那规半年拢无叮当嘛，无处理，即个应该呢。采集数啊，现在九多采集数啊，弄你来对采集数啊出代志，还好这次没有出人命。如果出人命，那真的不得了。这个是有事实哦。这个你如果要赖的资料，可以去找那个苏澳镇的代表，那个陈明义啊，王明义、陈明义那个代表，他的赖里面还有他的这个淹水的相片。所以希望民政处这边疏浚的工作啊，应该动作要快一点哈、哦，动作快一点。第一个，第二个，我想现在。我们都了解哦，很多的寺庙都会，请了一些野台戏来唱嘛，哈、哦，野台戏啊，那个也是属于寺庙管理的一部分。那我是看到那个寺庙在，请了野台戏来做戏来了哈、哦，事实上有时候真的很可惜，三四万块请，差不多要五万块左右，请了一个戏班来演戏，就那个坐在那里看戏的人非常的少，为什么？因为一直认为没有人在辅导那个戏，所以我们这里在特别要拜托，
寺庙里面在雇用这个办事这员的时候，是不是我们这一边的宗教礼俗科可以帮忙一下那个每一个庙，在庙的神明迁就的时候，是不是也在鼓励较侪乡亲去参观因的戏，啊，鼓励他们以外，如果可以的话，不要说只有文化局在什么补助那种什么南洋戏剧团，是不是对这种戏团小戏团这种民俗的小戏团，这个跟民政处应该早期是很有关联的，是现在把业务分比较细，感觉这个戏班好像在变成一个文化，跑到文化局，这文化局也不管了，所以我对民政处跑了一个希望，也跑了一个期待，是不是可以把这些戏班不关心他们一下？如果说庙在神明迁秋的时候，在雇这个戏班的时候，我们宗教理事就跟他关心一下，甚至跟他补助一下，跟他支持一下，那这个戏班不要再，那个是台湾的特色，也是宜兰的特色。你在杨丽花，他也是从小戏班成长出来的，如果没有那个地方，他怎么成长？不要是南洋戏剧团一天到晚吃政府的钱，还领固定薪水，你看他们自力更生的这种能力，让我们真的很敬佩他们的精神，真的很敬佩。所以我们希望宗教理事科啊，理事的这些工作跟寺庙有关系的这些工作，不要只是一天到晚去管人家，应该要辅导一些这种野台戏的，在演戏的时候给他们多多的资源。我想这个部分呢，也不要处长你答复了，特别跟你建议。第二个哈，我要想要请教一下我们的计划处了。就是我想第一个，就是你们在你们的工作报告里面96页里面有关于议会里面的所有的提案的一个追踪跟处理的部分，我想长期你们在这个部分的一个处理，说起来是很努力的哈，也都纳入在我们的关系。但是我想讲，就这里这个机会，想要跟你提供一下这个资料，你不知道方不方便？就是说，我91年来当议员，开始有提案，或者说执行的时候，里面有列为这一个追踪的这一个，或者是列为你们的列管的案件，执行的情形跟整个资料，我的部分本席的部分，应该里面都有，帮我整理一份，包括执行的内容，帮我执行一份给我。那不要说现在的县长总执行，明天就县长总执行，这也太刻薄了哈。是不是可以点会闭会之前，好不好？把我的资料整理出一份给我做个参考，我来看一看到底现在我提案的执行的多少东西，完成了多少这一个为民服务啊，县政府跟对议会的重视，到底真的很重视呢，还是不重视？我想在里面的追踪里面，我希望我们可以看到。真的是县政府有在为民服务的这个工作，好不好？麻烦你们一下，列做会议记录，好不好？好，列要求事项。好，谢谢。第二个哈，我想宜兰大学，我是五节校区，我就很重视哦。讲了十几年了，从乡长时代讲到现在还在讲。现在宜兰县政府看你的资料显示是说。要帮忙他们要建鸡舍，要建鸭舍，然后建羊舍、牛舍什么舍，这个好像都不是我们想要的东西、啊，在我的想法里面是不是我想要的东西？我想要的是一群可以研究，可以跟那个地方立足工业区或罗农工业区可以建教合一的一个有成长的，我可以发挥这个智慧为这个社会贡献的人，养鸡养鸭养猪养兽啊！我说实在讲坦白一句话，那个养鸭中心哦，我刚刚就很成功了。当年我讲一个过程，讲当年为了要鸭子啊鸭肉要外销，结果鸭肉这个出来的时候，孵育出来的时候，就是上面有一只小毛，有一只黑毛在上面哦，它那个鸡肉。鸭肉都非常难吃，所以就在那个细胞里面硬把它分离出来，最后整只鸭都白色的时候，哦，这个鸭肉开始可以推销到美国去，所以他们的贡献很大。
那如果以如果养鸭养鸭做这个研究啊，养鸭中心就过了，学校可不要受学校。所以我希望学校是一个，比如你是一个那个接近海洋，是不是可以海洋的？哦啊，去畜牧的，你可以从畜牧的 OK， 这样子的一个研究，甚至于是一些产业的一个学校，这样开这个系班哦，配合第一个配合海洋，你像说有一些鲸鱼的死亡，不知道为什么会突然间跑到这个路上来，他那个神经或者打一条卡不掉了，起来爱有研究嘛，咱即马唔是也无该研究啊，啊都。扭起来，佮扭摔倒落，摔倒佮摔，翘起，翘起就翘起啊，翘起啊，呆掉。啊，如果说有一个较细条的鲨鱼啊，这个海豚呐、啊，如果跑上来的时候，有些人还偷偷的把它带走，被你们警察知道，还故意保育的抓走了。其实那个都已经跑来死掉了，死掉了，到底能不能吃，我们不晓得。卫生好不好，这、那个是要研究。但是你们认为那保育的，其实那种都属于自杀型的一个情形。其实一个也脑波或者脑神经都应该是有影响的关系，我们从来没有在研究这个，啊也从来不会想这个东西，啊你看我都该塞来塞去再来再去啊，民众拿黑都该抓来，啊都先卡钱币啊发卡走无咯，啊其实在死去还有什么卵用？死了就已经没有用了。那个体是因为它是一个动物，不是缘分的一个人体，它是可以把它拿来使用，你们也不给人家使用，那就把它浪费掉。所以事实上也是很可惜，可是没有研究过卫生的问题，也不适宜给人体来用，这是对的啦。啊，但是我个人认为说，宜兰大学是应该朝这样子一个方向，在五结乡那个校区来使用，不是一天到晚养鸡、养鸭、养猪啊！我跟你讲，那个卫生哦，到时候就会巨星那边又要抗议的，因为人混的东西哦，猪混的东西本来就有一些卫生问题。但是我们也不能够排斥它，因为有人要吃嘛，好，那我们讲大家拢吃素，有人要吃就有人去饲鸡，那我们也尊重。只是我们在尊重以外，我们最需要的是一个智慧的开发，是一个工业发展的一个服务，怎么样子推动？这保文处长，你的想法会不会跟我一样？你可以说一下吗？谢谢沈议员的指教哈。那这个部分跟沈议员报告，刚刚议员提到的那些农舍、猪舍、鸡舍，这个是他们的实习区，就是说他们的研究生进驻之后，他们有一个地方可以做研究的过程里面的实习，这个部分它是少量的部分。那它真正的部分还有一个教学研究的区域。那这个部分我们跟沈议员的想法一模一样，所以我们这边一直建议宜大这边，因为它是从农校升格来的，它的专长其实就在畜牧。哦，在有机、在食品这部分，它本来就是它的专长。那未来我们一直希望说，它这一个部分能够在这样的基础上面，能够往上升格来做更深入的一个研究，来帮助我们宜兰县未来，不管是在有机啦，或是在畜牧啦、渔业啦、食品安全啦这些，它都能够贡献它的技术，然后我们可以产官学来合作。那这样子其实对宜兰或是对宜大才是有比较大的一个帮助了。以上。好了，请坐啊，处长。所以你的想法能够想得出来，应该是就会想要去做这个工作，因为人嘛，哈，有想到啊，既然是我的业务之一，你应该就会关心了。我想对这样子，我是感到很感恩你有这样子的想法。总是我们希望宜大不要被宜兰大学不要被清华大学诱导去了。清华大学那个是真正有影是，我公开讲了，一撮无良心的，骗骗的吼，好像骗婚啊，骗骗的吼，就都走去啊！啊，该用的该开，啊，佫讨袂倒来，啊，佫想要佫甲咱讨钱。这个讲起来，跟宜兰海洋大学一样，在壮伟那边，尤锡坤院早期一乡县长院长，把那公墓都迁走了。你看，害了尤锡坤，冬天夏天都搞不清楚，每天都穿棉衣，这么行李拢好啊？你看，结果土地也没有跟我们使用，我们都不希望。有一点在骗我们那种感觉，然后我们人都一头热，啊，把钱也编给了，最后也讨不回来，给海洋大学5000万也讨没有回来啊，所以花钱无所谓，我想议会大家都很支持，但是不要让我们浪费花了钱，没有得不偿失那种感受，会让我们当一个议员，感觉到很不舒服，或感到有愧疚于人民选给我们的这张选票，这个是希望处长你这边多关心。
另外就是你在监察院这一部分哦，监察院你在讲到有这一，就是说假设没有办法好好维护，你们就会用一级主管来这协调安排。哎，我不知道这是举一个案例来说明给我们哪个议员听听看，哪一个做不好的时候会找一级主管来做这个业务，好不好？你可不可以讲一声，讲一件就好了，比较通俗的案件，哎，有没有？这个是你写的哈，不是我写的，是你讲。跟审议员报告，一时案例我想不出来。不过哈，这个是我们在整个的那个施政过程里面，我们就其实是发现了问题，就是其实有三个部分的来函我们要特别重视，就是县议会、监察院跟审计室这三个部分，其实我们应该要更重视，因为它是代表民众来监督我们嘛。所以这个部分之前就曾经发生过说，监察院来函的部分大概两个现象，一个就是比较慢回复，或是答非所问呐。那所以后来我们才特别把这三个来函做特别的控管，由计划处这边特别的控管。那如果在正常程序之下，当然我们就在一线回复嘛。可是如果还有类似说，打的不是很好，或是有慢的情况之下，那这个部分我们会请那个单位跟一层，比如说秘书长或副县长或是县长共同来处理，把那个案子处理好了，主要是这样子。那至于案例一时我没有想到，处长你之后会后我们再跟你说。没关系，你请坐，没关系，不用。我想我提出来，这只要是看到你的工作计划提出来，这样子一个平台，如果按照正常，如你去把它有效率的排出来，提前按要求一级主管或相关主管配合来作业，那就不会，你的工作计划就不会有这一段话嘛。所以说这一段话到底是好是坏，如果站在我一个议员的立场，我认为这段话是坏的，不好的。这个不好啊，哪有业务单位做不好的，还要一级主管来做？一级主管做好了吗？如果再做不好，谁来弄？这个本来业务单位就自己要把它统筹啊，签好，不懂你或者不了解要会哪一个单位要会好嘛，啊，业务单位会好以后，他就各单位整合起来，该答复就答复了，有什么不会不好，除非有一种很牛的民众，我可以跟你说，说一个很牛的民众，他也曾经这一个电子信箱给县长，我做一个案例，在五节乡。人家的那个卖车的前面，你卖那个过中国车，你人的门口的车就给停了，去我的媳妇去那个麦当劳那用餐，结果他用餐的时候用到好的时候，人家要来看车要卖买车，车子要出来都没出来，鬼轰就没出来，等到他回来的时候已经9点多10点了，改用拜托姐你要不要你的车哦，他移开这边去卖猪肉梅，你知道吗？他二话不说回去台北，马上 email 电子信箱给县长，给我们现在的县长。说你们那个地方都是违章、违规、违反使用，我停个车子就跟我赶，这个有违法，要查这个土地怎么样？像这一种哦，像这一种刁民的，你知道吗？这种算刁民，你知道？外地来这边的游客，像这种，我有时候跟你讲，也不要很欢迎的，他更不会体谅、互相体谅的人。像这一种案，你在回答的时候，你还要找一级主管来讲吗？啊，你还要去找那个卖车的那个估价，装古车的人吗？还找人家麻烦吗？都不合理。所以说，我希望像这种案件要评估，评估后就应该跟他回答掉，就应该回掉了，不要再找我们地方的也是一个乡亲麻烦。我想，每个人都想安定生活啊，你也没有，我们也没有调查他自己的态度、跟行为、跟举止、跟口气，我们都没调查，你就一味的就说我们的地方的民众不好。对不对？像这样子，我是几个案例啊，像这种案例哦，真的不好鼓励的。但宜兰县政府还是下去，我搞得一塌糊涂，那好几年前的事情，我想给你做参考，好吧？其他就时间就送给你。好，谢谢沈德茂议员，接着请黄素琴议员。主席、局处长、各位同仁、各位联络人，大家好。我这边想请问一下，我刚看到那个我们这个相关的作业席次表哈，民政处怎么会这么多的那个代理主任，好，这么多的兼任主任，我们在写安诺，还是说因为我们也是临时找不到人来代理？那请问那个处长。好，感谢黄议员哦。我们户政事务所
会怎么会有那么多的代理主任？我想是配合县府的那个相关主改跟一些行政业务的一些重新要整合的关系哈。那目前户所主任我们的处理的如果出缺的原则是我们由内部资深的秘书啊，那如果比较规模小的那个户所它是有客源，那我们就由资深的客源来代理好。那所以刚刚从这个名单上可能会看到这个都有一些主任送代理，我想那个是他原来就在那一所服务的秘书或者是客源来代理。那请问那个像大同南澳这么远的地方，那一个是由科长代理，一个是由罗东户政事务所主任代理，那我不晓得说主任在户政事务所里面的角色工作各方面能量真的有办法这样来回那么多吗？还是说只要我电话联络就好？那个我们一般现在的户政大概临柜的服务同仁是非常熟悉哈。那主任的角色应该是有相关问题的时候他必须要出面来做接待跟处理。那另外还有主任可能还需要配合做一些跟村里长搭配去做一些弱势的访视哈。那我们为什么会把这个大同跟南澳两所主任出缺，我们会有南澳的部分由罗东所来代理，那大同的部分由我们的户政科长代理。因为我们户政科长曾经担任过大同的户所主任，那第二个是因为目前的宜兰户所主任吴主任也同时代理那个原民所，所以我们才会做这样安排。我想这个是配合未来啦。好，那我再问你的区域所的规划啊，所有的未来变革、职务上变革或者是各局处变革，你确定它多久时候我们可以在议会通过，还是由你们坚持可以照你们的模式？那请问这个代理你预估他们代理多久？我想代理按照人事的规定是代理可以领主任的主管加级的期限是一年啊。好，所以你是确定一年内宜兰县政府要求归属的相关整合或者分散的局处是一定会成功？没有，我没有这样的预设。那看起来这次的主改我们也户所的简并也没有纳入人事处的那个规划案里面。是，好，您请坐哈。我这边还是问一下那个我们计划处哈。计划处其实做了很多，那有一个就是因为针对引进那个来宜兰观光的人口数哈，不同的国家进来，但很多人都不知道，很多民众也不知道。只有一些旅馆业者他们可能有观光客进来，不同国家进来，那为什么我们大家都不知道？那您未来要让我们知道多少？那再引进多少？那像中国团队目前是因为可能政治压力，所以他没有来宜兰的量比较少。那请问未来的方案跟你在争取那个观光客人口数，你有什么方案或进展或怎么样去跟相关团队合作？请问那个处长。跟怀议员报告哈，那目前有关国外游客来到宜兰这个部分，那公旅处那一边有统计，那这个部分我们会跟公旅处这一边来适度来做公开的一个动作。那未来我们国际观光的部分，因为宜兰县目前大概面临的其中一个问题就是国内旅游就是国民旅游比较多，那它就会集中在假日。那这个部分就当然有一个缺点，就是会塞车嘛。所以这个部分我们未来其中一个分流的一个部分就是希望引进国际旅客进来。所以目前我们大概有几个方向在进行国际旅客的引进。那依照之前我们处理的部分，大概东南亚的部分包括港澳跟马来西亚跟新加坡的部分，我们大概市场稳定，那这个是也是我们国外旅客来源最多的一个部分。那未来我们要开发的，目前持续要做开发的部分大概是东北亚、日本跟那个韩国，这个部分是我们目前积极要开发的部分。所以我们今年这两个部分我们都会去参加旅展，那我们会邀请他们的采线团进来，这个是第二个部分。那其中还有两个比较
我们目前要试图要突破的部分，一个是琉球的部分。那琉球的部分，我们目前分两个部分，一个是那个之前利纳伦试航的那个直航的部分，另外一个部分我们希望跟他们的那个产业上面的交流，就是说其实他们生活用品的部分，他们大部分从日本本土进口，可是比较远，成本比较高。那有没有可能从我们直接从我们苏澳港直接运过去？好，这个是其中一个部分。另外一个部分，我们透过台桥在美国的部分，那我们今年会跟他们进行文化上面的交流，因为他们每年有办理一个美国同玩节，那我们今年会由县长这边带着我们的南洋戏剧团一起到那边跟他们进行交流，然后拜会地方人士跟他们的官方。那这个部分我们希望说这个部分也能够适度的引进一些美国的那个游客能够进到宜安来以上。 好，你请坐哈。我想我让你多一点时间去解释，就是说希望你把你的构思已经在做的，让现场的议员们，让你的团队跟我们宜兰人都知道。我也希望你们有相关的行销动作哈。那宜兰还有就是说，我们有很多的那个乡镇公所或民间社团或者是学校，有跟他们做姐妹式的交流。实际上那个是你很好很好对外的窗口。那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在六年前一直强调说公文的流程、公文的管制哈，到现在我们还是很多很多人跟我们抱怨说公文禁锢，甚至还有发现一个案件是压在人家那个承办的桌上哈，我还亲自去现场找，还找了超过两个月哈，阿哥地郎的多点。那我不晓得说，那在管控公文这一块，目前是不是松懈了，还是说因为个人的工作态度，还是因为不在乎？好，我想说民众就是有要求，民众还照正常程序喜欢那念公文爱红同和你顾，然后是不是计划处的监控系统出问题了？请处长。跟还原报告，目前我们的公文的管理的部分，我们现在大概全部都全面电脑化。那现在比较会出问题的就是有一些民众他可能直接送件到承办人手上，这个部分我们目前希望说这个部分我们要来加强控管。因为如果你把公文直接送到承办人手上的部分，这个部分包括秘书处的公文系统，以及我们计划处这边的管考，以及他单位所属的不管是科长或是副处长或是一级主管，都没办法掌握那一个公文的处理，这个是目前比较可能产生的部分。处长，你已经发现问题，实际上你要很快去处理。好，你请坐。那还有就是说哈，我们的那个，因为县长是民选的，县长是民选的，我们各局处都有各自的方向跟目标，或者是我们的我们主目标什么都有。那其他们我到现在，尤其这两三年哈，真的我不晓得说我们各局处除了自己的科室内的目标之外，我们有哪些真的针对县长他的对外的目标或他选举的承诺做到了？因为我们以前有关键绩效指标，但是我们跟他话很多有问题。第二个，我们的所有考期，我们所有的目标达到，像我不好意思讲一个局处，有一个局处了哈，那比较特殊，就是说当我们要拿出目标，我们要达到目标的话，他是拿最简单最容易看得到的拿出来，但是我们刚不是这样嘛，我都做得到了，那个应该叫做我的基础工作而不是我的目标。那计划处我相信应该有发现，因为我们这几年在做模拟相关KPI 或者关键绩效指标，我们发现很多问题，但是跟他不针对这来讲，我不晓得是职务问题还是说因为县长就不用选了啦哈，是不是因为安呢？所以我们松懈了，所以我们拿最简单，我根本看得出来，我就可以达到目标的模式，像某一处就这样子嘛哈，一根本都做一稿，那他出来，所以他每次都满分数都是八九十分以上，都很高分，但人家其他的可能时间要长一点，不是短时间达到，要长一点，要规划的，要花很多时间的，然后他无法都做稿，但他很不幸，他们很努力做，他的成绩就比较差。我想那个处长这块你应该去思考，因为我们最近这一两年针对这一块又弱了。好，我们几年前真的不错，我们真的有在思考，但是因为这几两年这点有个稳的，那你要给我一个方案，那请列入记录。我希望针对他们的相关关键绩效指标，不是只是达到可能达到目标，很容易达到拿出来给人家看，那我也会
好，我相信我们每个人都达到，只是说麦阿内拉今天爱提出几个名件，将对宜兰关真正主目标怎么走，那各局处自己的目标看怎么走。我想这里是，我相信那个计划处长你很在乎嘛，但是我们看到这几年都有问题，好，那请你给我相关的方向跟未来。我也希望这嘛是咱宜兰关，包括我们监督单位都要对民众负责的哈。那还有就是说，那个我们资讯这块哈，我们既然都资讯电脑化，我可不可以请问，一定要给我个答案哈？请问咱电脑资讯化之后，刚处长也讲说，我们是公文流程哈，在做相关公文资讯的传送，那我们在用纸量有没有统计？我们到底差距多少？啊，我们可以延伸到那个各乡镇公所、各公有单位或大的民间团队吗？啊，我这想请问那个科长。包议员哈，那这个资讯的这个电子公文的话呢，其实最主要有一个方。有一个好处就是效率的问题，那还有大量的减少这个资本的印制。那这个统计的话，我们每年都会去做统计，那会后我们再把这个资料提供议员。好，我希望说你推展到其他比较大的单位哈，因为我想说这做我像我也像我写一写我就丢掉了，很浪费。那我们可能这边看一看，我们可以收起来。那我知道，我们说，哎，可能很多人他对这块不是那么熟悉，慢慢训练。因为我觉得公务员真的是学习动能很快。你请坐哈。那我这边也有针对那个清大跟宜大哈，我会老实说哈，两年宜完了，我看清大这样对待我们真的很过分。好，叫咱起厝吼，伊尾啊，咱厝都起好吼，伊的时阵还没住进去，他可能就已经转卖出去。那我们这些可能有出一点钱的啊人，或者是相关人员关心的人，我们发现我们是傻子，我们是傻子，我们不知道为什么说，哎，你要求宜兰县政府给你条件，那当年留守承认内是因为我们当时宜兰县的大学很少，高中毕业学生。都要到外县市，所以那时候有大学城的概念。那因为那个时代背景是因为缺了大学。那反观现在这么多年后，我们大学太多了哈，因为少子化，也因为很多很多的状况，它有它的时代背景。但是是安怎讲，我们永远被吃定了。宜兰人遐戆吗？宜兰管建物遐戆吗？那公部门的资产为什么可以让你随性使用？那这个也请那个处长哈，您会后。麻烦把宜兰县我们在乎，因为我们也曾经平台会讲过很多，就是说那个相关的土地不应该这么随性。就像我们宜兰县政府要跟水利会、要跟各单位要借的时候，我们可能还要付费。宜大、清大、万亩山为什么都不用？好、哦，一样国家的土地，一样政府的土地，我们宜兰县政府跟人家要就是要钱，就是要借，就是要付费。他们都不用，那这块我们很在乎。那个列入记录哈，我们希望拿回来在宜兰县政府公部门共同处理，而不是随性让他们无限制免费的使用。那最后那个，我想那个啊，时间留给陈俊宇议员。啊，感谢素锦姐哦。啊，咱的主席、两位处长、咱各位科长、甲主任、啊各位同仁、各位联络人，大家早安吼。啊，首先先来请教咱民政处吼。咱处长，针对咱这个乡镇市啊，乡镇市有的行政区域有错综复杂的问题啊，吼、哦，这个问题咱民政处敢无解决的问题？像伫宜山乡，吼、哦，伫金山迄边有一部分嘛有去甲大溪相连，吼、哦，啊，宜兰市这边嘛，加减嘛，迄、那个像这个，咱同乐。烟火这边，甲这个宜兰市这边，这个垃圾场这个毛小花，迄个位置相错综复杂。啊，针对这部分，咱的行政区域敢袂当经过咱民政处这边来重新调整。欸、谢陈议员哈，这个之前跟在地方访视座谈会的时候，在圆山乡跟宜兰市分别都有提出来。那我们也针对这两个区域。有去做那个跟公所的讨论哈。对。那圆山乡的部分是头份村，对。哈、哦、的那个村界哈、哦。那当时村长有提出来，他认为
好像是不是在那个村界画错，那后来去跟公所讨论之后，发现公所如果要变动那个村的那个界限，必须要提经代表会同意。好，那因为那个案子涉及到目前很多户民众的那个门牌，那我们同时也是检视我们的户政单位当时在那个订那个门牌到底是用地籍资料还是用那个户政的那个资料，我们发现当时可能在公所提供给户政事务所在门牌诊编的时候有提供到那个地籍资料哈，地籍的那个段不一样，包括宜兰市那个也是一样，那个土地是在印刷遐什么什么段，实际上已经在那个宜兰市的那个乡界已经划入宜兰市哈，所以我们也跟我们的户政同仁这边要求是，当在订那个门牌的时候，不是以地籍资料为主，一定要跟当地的那个村里长到现场去指界之后来确定。那个位置是在宜兰市还是在圆山乡还是在教西乡、哦、那我想那个村界涉及到公所的主动积极作为要不要提代表会来审议、哦、所以我想圆山乡那个案例后来公所乡长是说他在协调那个两个村长，那如果有必要的时候他们会提相关资料请我们县府这边来协助。好，处长，那这部分再请处长再留意一下，因为有一些你那个也好靠的打开哦，门牌看是礁溪，可是它又是在圆山的这个临界的地方，啊，有一些圆山招归该打开一边归，毛宜兰区招来宜山，宜山招来宜兰区拢有啦吼、哦。啊，我是希望讲会当调整个好事，对于民众，你路顶下伊要报送嘛，唔是啊，吼、哦、啊，路下去要拍点啊加，吼、哦，底下塞来塞去，所以变作是这个无人要服务的所在啦吼。我希望讲咱民政处会当针对这部分来。加做一个规划吼，是不是？当调整的部分再做一个配合安尼。过来就是讲这个后湖园吼，后湖园进前咱毛议员建议就是讲这个纳古塔的部分，是不是有要搁新建新的纳古塔？未来？按照那个新办事业计划，未来会有纳古廊的那个设立哈。那目前纳古廊的部分还在规划那个形式跟那个量多少？好。处长，这部分我想建议一下，就是说未来我们在规划新的这个纳古廊或是纳古塔的时候，能够广纳意见啊，邀集地方一些相关的业者哈、哦，一同来参与这个规划的过程啊，不要让像现在我们已经完成的六字头的礼厅，其实那种规格我觉得是不好用啊，哦，像千斤，哦啊，你来当初你来当家在相关业者来讨论。讨论了再来做，哦、我相信起起来绝对不是安尼啦。啊，咱未来咱这个纳古塔，也是纳古廊要新建的过程，我希望真的能够邀集相关的这个殡葬业者也好，还是相关的这个有关的人士来这个参与这个会谈、哦、能够广纳意见，让未来的这个我们要新建的纳古廊能够是最好的使用了、哦、啊，过来就是讲这个，咱即马刚才禁止这个。家族的这纳骨的这个亡爱新建嘛，对，是不是针对有禁止嘛？吼，我是建议，是不是我们民政处这边也是要能够来争取，是不是要开放这个家族性的？因为你若一个家族起落去，伊的一个亡啊起落，可能就通啊藏三十粒还是五十粒以上的这个先人的骨骸啦，吼。啊，我是不是讲，你若安尼会当让因集中伫啊？来藏的时阵，未来咱的公墓内底迄个量就减少去。处长，你知我讲的意思无？哦，这部分我再请你再来争取看卖啊，若有机会是不是会当来开放这部分吼、哦？啊，过来进前，处长你去年捌邀集这砂石业类似迄个相关业者吼、哦，去讨论圆山市区的迄个砂石车伫假日禁食，你毋知？迄个时阵。假日，我刚刚问局，迄、那个警察局长啦，警察局长伊有讲是讲咱民政处邀集的啦吼，啊、我是希望讲这个会当真正落实去执行啦，假日不要让砂石车进入市区啦，哦，这部分处长你再关心者，计划处我希望讲，迄、那个你给我汇给我一个书面资料，就是县长电子信箱的部分吼，
大概量是多少，然后执行的情形，我们后续追踪完成的那个完成率是多少，这个部分那个书面资料，还有一个是宜兰县县政府的施政满。好，谢谢黄树琴议员跟陈俊宇议员的咨询，接着请孙汤玉慧议员。好，谢谢主席、两位处长，还有各科室的科长啊、所长跟主任哈，还有我们议会同仁以及后面的那个联络人，大家早安，哎吼。那个这句话我应该要先问那个吴清杰代理所长才对哈。好，我先请教一下我们的吴清杰代理所长，你先跟我打招呼一下好不好？不管你用泰雅语、阿美语、排湾语、卑南语都可以，只要你可以回答我一个族群的就可以了。可以吗？你进来那个原民所这边多久了？请答复。包一眼，那个两个月。两个月哈、哦，两个月你都还没有学会我们十六族群的其中一个打招呼。我记得我上礼拜好像有教你了哈、哦。那个又忘了。又忘了哈、哦，这个真的是哈、哦，因为既然你已经是。站在原民所这个代理所长的这个角色哈，我也希望你花一点心思哈。其实刚刚那个只是一个简单的哈，这个问候语，我们阿美族叫做阿爱吼。好，谢谢啦哈，加油。那这个地方我想请教一下哈，我想我们那个民政处一直以来哈，事务非常的繁杂。那我刚好我们原民所也，原民所的部分就是原住民的业务又在我们民政处底下哈。我想请教一下我们的那个民政处的处长哈，我记得我们那个每年都有105年度的每年度啦公益彩券的回馈金。好，尤其在针对那个协助原住民在地就业，有时候会办理非常多的职业训练的这个部分。以目前状况，从民国96年吧，哈，就开始有这个部分的回馈金计划。办理那么多的计划之后呢，以民政处这边所了解的，你承办这样的一个计划，然后它的目的就是培训人员嘛，培训人员之后就是要就业，这是我们的最终的结果。所以你能不能讲一下，就是说这几年来已经就培育了多少，然后就业多少在地就业的部分？好，处长请说明。这几年的在地就业部分资料，我可能要会后提供。不过这个公彩回馈金的计划是财政部他拨一部分的钱在那个原民会，然后请他大概针对原乡也或者是那个我们原住民的那个那个产业发展，好来做那个服务。那今年我知道，今年跟近几年的案子大概都是那个酒类的证照班，还有园艺的证照班。那今年105年一样又是是今年的嘛？对，一样又是这样子哈。对，所以我想那我又刚好又看到是刚好今年的培训的计划，为什么经费从去年的160万变成今年只有65万？你知道原因？哎，我不知道。不过这个案子都是那个由原民会来核定，那他补助的对象都是人团，而不是县政府来自己来主办。那因为我们也发现到，所以这个是不是因为我们自己送计划的部分，就是没有协助、没有辅导我们在地的一些人民团体，还是我们两乡以外还有都会区的这个部分？不然怎么经费是直接降下来，少了非将近100万？因为我觉得您刚讲的原因可能也是其中之一啦哈。那另外我们也发现到这样的问题，所以我们跟那个劳工处有讨论，他如果今年还是有获得那个摩根大通的补助的话，我们希望他能够帮我们开办几样是非园艺也非那个酒类证照班的训练哈。例如像去年县长去到那个南湖圣山之后，我们发现到那个原住民的那个服饰园跟导览其实是非常重要。好，那这个我们可能会希望今年能够来开班之后来培训这样的人力。应该这样说好了，其实处长我要提哈，就是说在这个协助原住民在地就业的部分，那都会区算不算在地就业？算算嘛。对，所以你们这一直以来就是这几年在做的部分完全着重在两个原乡啊，我们真的一直看不到都会区的这个部分。有啦，议员去年开始在你的监督下，其实在都园部分已经有慢慢在增加了。你讲一下在哪里？
就起码在服务站的部分也有了。对，这个部分我是先谢谢民政处针对服务站，还好哈，刚好我今天有做这样的咨询，还好是上个月才结束，所以马格派文化艺术团也进驻了，所以未来也希望，因为我知道你这边也有努力在做，说针对都会区的部分哈，有做一些服务品质的部分哈，然后要准备安排那个社会促进协助去巡回嘛哈，老人关怀，所以我希望你不是只有书面上去写而已，因为我看到书面上有非常多零零总总啊，但是真的要去落实的还是很有一大段的距离哦，所以这个部分我希望我们的民政处哈，再督促一下我们的原民所。原民所讲实话，那个人力真的是非常的不足，好，普遍性你说行政跟经济的部分哈，他们都非常忙碌了，所以几乎没有照顾到我们的都会区。我不晓得民政处这边处长的角色来讲，目前两乡加起来不到一万人，反而6000多人是居住在都会区，但是你们有非常多的经费是一直落在两个原乡。我不晓得你今年要用什么方式哦，去把这个部分哈补足进来。我记得我去年一直在强调，其实两个原乡有土地，有非常多的资源，反而是都会区是最辛苦的。因为他今天会在都会区，一定是在原乡部落是没有办法生活嘛，是因为工作或者因为婚姻来到了我们的都会区。但是假如你又没有善尽那个照顾跟辅导的职责的时候，这个部分是非常辛苦的。所以我希望我们的那个民政处处长哈，在未来在每一次在编我们的经费的时候，请把都会区一并纳入好不好？尤其在产业这个部分，你们一直以来就是排除我们都会区。好，我记得我们之前也提过，就是产业的推动的部分。其实假如说以10个乡镇来讲，应该它的产业推动会更有能量才对啊。不过也有可能要这边要说明是产业推动，其实我们可以来当那个会诊单位哈。像都原的原住民可能在捕鱼或者是在农业哈，那我知道那个议员这边也最近也非常忙碌，就是在协调地政处哈，很多那个农地重划划余地能不能就是来提供那个都原原住民来的耕种，我觉得这是非常好，而且已经有一些初步的成果嘛哈。那再来就是可能是渔管所、农业处相关在那个产销班，还有在其他的那个渔业部分、渔民证渔业部分的协助，我想。我们应该要当那个窗口来协助会诊这些项目。那因为我们会一年开两次的那个头目会议嘛，我在想透过那个头目会议建议我们来收集也是一个管道。好，希望就是说真正要落实哈，然后再来就是说这个部分我稍微提一下，就是部落产业推动，我刚刚已经讲到产业，所以在这个部分我再提一下，就是说这边这一次绿色博览会，我们有设置一个原住民专区来办理文化展演跟产销活动。你到底办理了什么产销活动跟文化展演？你可以稍微做解说一下吗，处长？因为你这边特别提了搭配都会地区与绿色博览会设置原住民专区办理文化展演跟产销活动，产销了什么东西，然后文化展演了什么，你知道吗？还是要请所长报告。来，十二单务，来，所长。好，那个谢谢那个议员的指教哈。关立博这次有在原住园区的部分。主要是办理原住民的一个展演，有6场的一个展演。还 有展演吗？在哪里？就是在那个水路那边。水路那边？哎。有哪几个团队展演？是都会区的吗？因为你这边特别写了都会区绿色博览会设置原住民专区，办理文化展演跟产销活动。是。那个原住民没有特地限住是那个平地原住民，然后我没有刻意讲，我是说你都会地区，所以那个文化展演的部分，因为我们在从头到尾去看，没有看到展演呐、是哪一个部分的展演？我可以了解一下吗？有乐团的部分，也有。所以这个乐团哪里来的？就是之前去接洽相关的那个。这个会后补给我好不好？好。Okay、所以我觉得你们哈、原民所这个地方，每一次在做书面的时候都写的零零总总，非常漂亮，然后做的又是另外一回事。
把我们的都会区都漠视了。你这边还讲一个产销活动，在里面我们那个部落厨房的部分完全看不到都会区去设置啊，只有两个原乡。所以你们写上去是写给谁看？写给县长看，是这样吗？然后县长就说：“哎，对对对，他们有做，有针对都会区的这个部分。”因为县长在去年的两次我们在总质询的时候，他也有答复，针对都会区的部分，你们要另外再去设置。但是你们设置了，可是实际上有没有在做？我觉得这个部分哈，那个主席请列入记录好不好？请他把这个部分的我明天就总质询了，我明天就要收到这个他文化展演跟产销活动的这些资料。好，请列入要求事项。好，再来就是我这边要请教一下我们的处长哈，我们那个原住民行政中心，也就是之前我们跟县长提的多功能的文化会馆的概念哈，你们现在的进度到哪里了？规划设计出来了吗？这部分还没，那因为那个在等新政府上个礼拜520上任之后，要跟他们来协调，因为之前问过是没有这笔的规划费的补助。那因为没有规划费的话，那等最近再联系，如果再没有提出加预算，规划费才要去做这件事情，还是你们要主动的去提？因为这个行政中心原则上是要设置我们原民所的行政中心嘛，所以当时那个县长才首肯说要一并将多功能活动中心变成多功能的活动中心，对，所以这个可以造福到我们宜兰县内都会区的原住民的部分，因为毕竟两乡就已经有乡公所了。所以这个部分是应该要很迫切的，因为我们现在人口数是越来越多了，不只是我们泰雅族，还有我们阿美族，也有排湾族、卑南族，各族群都有。所以这个建制起来是会让我们都会区的原住民感受到说，我们在很多的事务上，我们可以到那个地方去询问。所以那个处长，这个部分给我启程好不好？好，不过因为我可能要补充是，我们有跟那个原民会来联络，那其实我们看得出来，我们今年原民所报的很多计划，原民会到现在都还没核定。我在想，他们应该是新旧政府交接很多的东西，要等到新主委来才会亲自核定哈。那我们最近也是要再来拜访那个原民会的长官，如果相关的案子没办法核定，包括我们这一件的话，我们必须纳入县政府现在正在办的那个追加预算，自己来办理。假如真的要上去要跟原民会谈的话，你可以跟我讲，我们一起过去哈。好，因为这个部分我记得我们原民会这边有非常多，比如说在都会区要承办或者要成立要建制要盖聚会所都有这样的一个经费。好，尤其目前在我们桃园地区几乎每一个乡镇市都有聚会所，反而我们宜兰县非常重视原住民的这个区块连盖都没有。好、哦，好不好？请那个处长赶快在今年度把那个启程，先送到我这边，让我了解一下。好、哦，请那个主席列入记录。好，这边我再提一下户政系统的部分。那个非常感谢我们的处长哈、也是原民民政处这边哈、去年8月1日在我们原住民日成立了一个族语翻译志工，进驻到我们的苏澳地区、还有三星地区、还有头城地区，好、做了一个这样子的一翻译志工。但是我看到我们的书面资料，很奇怪，我实在看不下去了哈、又是随便把数字编上去的哈，啊，这个数字里面呢，啊，写了什么？从民国几年十月，总共有八月到十二月有283人次有被协助到，然后今年的三月一样又进来了，一样是283人，怎么会这么巧？这个数字是怎么来的？那个处长要不要回答一下？还是所长，你有看到吗？第三页，你之前104年8月到104年12月写说共协助服务了283人次，结果你用现在又冒出来另外一本104年10月到105年3月是283人次，这个数字是怎么样？哎，直接说明。对不起，这个部分我们有收集那个户政事务所他们统计的资料，针对那个柜台办理户政事务所的那个件数。那这个部分是不是容我再 double check 一下？因为是不是我
作业上的问题，因为件数基本上应该不会。因为你八月到十二，去年八月到十二月写共283人次，结果今年又写104年十月到105年的三月也是283人次。对不起，这个部分这个是怎么样？对，应该数字应该是不会一样，应该是不是有错？我应该这样说，你们针对这个部分都是随便乱写一通啊。今年还有在做原住民翻译志工吗？还有吗？议员向议员报告，我们这个部分是针对那个，我这边的数据是针对那个柜台的受理件数，没有提，没有不是志工的件数，受理的件数不是志工的件数，是那个原住民柜台他们受理自己登记的件数，对啊，也是一样啊，一样的问题，一样的问题。我现在是讲说这个服务的人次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差距？向议员报告，然后数字一模一样。议员向您报告，那个数字的部分可能我有误指，对不起，这个部分是不是容我再查清楚？那第二个就是说，这个会后再补给我资料哈，列入记录哈。是啊，再来，既然已经提到了我们的户政系统哈，这个部分来，处长，我应该要问谁比较好？因为各区都有户政系统，我们有非常多的原住民的族人要办理那个回归原住民身份。很多人就去办了以后呢，然后就告诉他资料不符，然后回去了。第二次再去，然后还是就跟你讲另外一个资料又不符，然后再去了第三次，这个是怎么样？我们很闲吗？办理一个回归原住民身份，你一次讲清楚需要什么资料，而不是让他你今天要一个资料他不足，然后又回去，然后过几天再送资料又回去。你觉得针对这个部分，是我们所有的户政系统的这些主任，还是里面的承办员都不懂怎么办理那个回归原住民身份的资料？处长要不要回答？还是由谁回答？主席，感谢那个孙汤议员。那这个部分取得在回复原住民的身份，我们在户政所都有标准的作业程序。那不晓得是不是哪个环节，这个部分我们会再加强，请那个我们会加强看来办办理教育训练。态度是，我现在是不指明哪一个乡镇哈，我真的希望你们是用一视同仁的态度来对待原住民。对，其实原住民在去公家机关办理事务都是非常惶恐的，加上你们的态度在严厉的时候，他们根本不敢去办。这个部分我希望你们加强。啊，再来就是还有。好，我来问你简单的好了，那个成年后需不需要家长陪同去办理那个回归原住民身份？年满20岁的话，本人就可以提出申请，就可以提出申请，需不需要家长？不需要，年满20岁。所以为什么你们户政系统还要叫家长出面？除非说他要从母姓取得原住民身份，那一定要家长到吗？不是，只要有那个委托书就可以了。你知道年满20岁都可以本人提出申请，所以这个就是你们那个户政系统的这个部分。是，所以那个这个部分，那个处长可能这个地方再督促一下，那个列入记录。我希望下一次我们户政系统这个体系的部分，在原住民事务这个地方再更用一点心。好，而且我这边强烈要求，那个态度非常重要，要尊重原住民文化以外，更要尊重我们的原住民的族人，好不好？是，好，其实我们都是县民啊，你们应该要用一视同仁的态度，而不是说对于原住民那个态度口气就非常差。我们要办理事务是非常难过的，为什么办理一个事务还要我们原住民那个我们这边服务处这边一个一个去陪同？有需要吗？有陪同了以后就是态度大转变，议员的那个服务处的人来了，哇塞，都还可以奉茶嘞，差这么多吗？所以这个部分，那个民政处处长，请你帮协助督促一下这个部分。我真的是强烈的要求我们的户政系统哈，用一视同仁的态度。好，再来，那个我们文化祭的活动呢，那个处长还是所长回复一下，今年我们都会区的文化祭的活动编列了多少？可以答复吗？还是处长答复？我记得上次审预算的时候，议员好像对我们编的预算的额度不满意嘛，哈、哦，对，那对好，那我这样讲，是全宜兰县总共有14个族群，有泰雅族，有阿美族，有排湾族，有卑南族，总共有14个族群居住在我们的宜兰县。你们既然一个全宜兰县编列7万块，你们觉得合理吗？7万块的文化祭活动，
议员，这个不是只有七万块哈，我们还包括必须要整合出一个团队，然后用他的名义向原民会这边来申请。对，我讲那个联合丰年祭的没有问题，我现在讲的是各地区我们还有各族群的文化活动，所以你只有编列七万的话，是要让都会区的这些族群怎么去协助，怎么去办理文化传承的这些。我觉得那个这些预算应该不止在民政处啦。那如果像最近议员在关心那个捕鱼季的部分，就由我们原民所的预算加渔管所。好，无够时间，下昼再搁借了，好不好？好，下昼再过来借了，不然等下会讲袂煞。好，好，谢谢深汤议会议员的咨询哈。刚才深汤议会议员咨询有关态度的部分哈，请处长要求相关人员确实要注意服务人员的态度哈，不要让原住民的县民觉得受到委屈哈。以上，好，接着请林志宏议员，咱时间都讲完煞了哈。好，感谢咱大家主席，咱两位处长啊，各位科长、各位主任啊、各位联络人、各位这个媒体哈，咱议会同仁，大家午安大好。时间啦哈，我想先问民政处好了啦，先问民政处哈，我想这个孔庙啦哈的定位啊。因为我看您的工作报告里面有写说会结合社区还有社团啊齁，做相关的一个活化跟空间的一个运用啊，你们想请教一下民政处对孔庙的这样的一个未来的规划是怎么样？谢谢林议员对我们孔庙的一些管理上的一些指导齁。孔庙原来大概以往的使用，除了祭典之外，那我们的旁边的教室我们会提供给乐活学院，因为做那个老人的学习，那也会提供那个南洋博物馆，博物馆家族啦，博物馆家族进驻使用，也顺便帮我们协助管理哈。那当然平常看起来是静态上的太多哈，所以我们在上次大会这边也有议员建议，其实应该这么好的空间应该多活化使用，所以我们在今年我们也跟相关的单位有讨论哈，我们跟教育处讨论是附近的学校哈，其实在学校如果要使用到我们的空间，我觉得我们应该很乐意来共用哈。第二个是跟目前大概议员这边也非常重视，就是整个演艺厅的那个游民的部分，那我想游民部分社会处已经在做处理哈。那我们针对那个对弱势送餐的部分，我们也跟送餐的仁安基金会协调好。那未来的从这个礼拜开始的每个礼拜二到礼拜六这几天，仁安基金会未来的那个对弱势的送餐的服务呢，就会转到我们孔庙的广场里面。好，好，你已经知道我要跟你问这个，你觉得适当吗？议员，这个不能讲是不是适当，因为我觉得庙宇是有个社会教化的意义。那是没有错，但孔庙的定位，我刚刚强调，宜兰市也很多很多庙宇啊。我相信南明黄议员可能也不知道啦，黄议员也不知道一点过来的接触的。你觉得孔庙可以作为？我老公。你知一定会个会即顺啦吼，我唔是讲误导吼，请黄议员再见谅吼。我的意思说，孔庙的定位是可以去发放，在那边让游民在那边聚集。他不是游民，他是弱势民众。是。好，我们刚刚也有幸福匠的这样的业务，宜兰市也有宜兰市社福大楼，也有市民活动中心。好，所以在这样情形之下，你觉得孔庙适合做这样的一个
弱势的一个便当的一个发放吗？因为我觉得并没有不妥，而且我们这个礼拜刚开办，那我应该让他试办之后发现有问题，我来做修正。而且我们有管理员，应该可以对相关的协助服务以及事后的一些清洁，应该可以做处理。弱势民众并不可怕，我觉得弱势民众我们本来在公部门就要来照顾。对，那你现在孔庙几个管理员？一位。好，那有几个替代役去帮忙？替代役部分没有替代役，是我们有一位那个管理员。对，那这个管理员能够应付那么多的这样的一个量吗？我觉得弱势民众他们应该会很挚爱，因为在那个神圣的殿堂，所以我觉得这个礼拜从昨天开始在那里做送餐服务，我并没有听到社会处这边告诉我是有相关的问题。好，没关系，我们后续我们再来看，我们可以观察一下，看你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送餐的位置，好，恰不恰当？是。我这边的一个建议，宜兰社福大楼也可以用，我们的社会处也可以用，市公所旁边的市民活动中心也可以来做这样使用，因为公部门的人力也比较多，在环境维护上，好，也有比较充足的人力，因为清洁队，好，在社福大楼旁边清洁队在旁边，才能做有效的一个环境的一个维护控管。好，这是本席的建议，本席的建议。好，因为这个部分，所以就你整个定位上，你又要让乐林学院在那边进驻，又要让学校要进驻，好，那整个教育你的整个配套措施，好，怎么这样的活化？我希望民政处这边跟社会处，我想处长身兼两职了哈，比较好沟通，好，平行沟通比较好沟通，把这个部分能够把它做好。好，我想要不然这样，其他我相信其他对孔庙的这样定位，已经有一些刻板印象的这样的一个民众的印象当中，孔庙来做这样的事情是很不恰当的，好，包含本席在内。好，那个处长请坐下哈。再请教一下我们那个相关替代役男的一个作业程序，好，从申请、抽签、分发，大概有哪些程序？哎，主席好，感谢议员关心这个替代役的这个申请。我们替代役一般有分一般替代役跟家庭因素替代役，还有研发替代役，还有产业储蓄替代役。那这个每一个替代役的那个申请的方式都不一样。那一般替代役的，他就是在今年的4月1号跟4月16号，他要跟公所提出申请，然后在预定在今年下个月6月7号要做抽签，然后如果是家庭因素替代役跟研发替代役，那也不同的申请的这个程序。所以他申请的程序不一样，所以他所谓的抽签或者分发的单位也不一样。是。那可不可以请我们科长这边提供相关的这样子，依照不同类别的一个作业流程，那可能比如说一般替代他可能到哪些单位，那特殊专长的可能到哪些单位，相关的一个作业流程图送交一份给本席做参考。好，谢谢我们科长哈。好，那另外我们请教一下殡葬管理了啊。我想最近这个重于纳古塔那种的沸沸扬扬的哈。那我想请教一下我们殡葬管理哈，这个目前我们所有公墓用地有几处？好，那私人的殡葬管理私人的这个殡葬业者，做这个比如纳古塔啦，好，目前有几处？是不是请我们殡葬管理所，还是那个科长，资商科长？宗教理科。哎，主席，那个林委员感谢林委员指教。我们目前是有传统公墓有62处，大概400公顷。然后我们的私人的殡葬设施只有圆山湖面前面那个环塘，然后公家的就有湖园，罗东寿园，三星路园，壮伟乡公所的环塘，还有那个头城的第五公墓。
那个庙宇的呢？庙宇的那个庙宇的话，它是属于那个殡葬条例之前的一个纳骨设施，那是之前的话，我们有调查的话，有34间庙宇有附设纳骨设施，然后大概有16间已经满葬不再受理啊，目前大概有18间哦，18间是有这个附设那个纳骨，大概3万个位置这样，所以目前还有3万多个位置。对 ，OK， 哦，所以我现在就是要请教，就是说像这样的公墓用地或私人提供的，就目前宜兰县的这样的一个需求状况，好，你觉得？目前的话，我们公家的那个纳骨设施大概还有3万多个，然后私人的1万多个，然后加上纳骨设施还有大概7万个左右。啊，就我们一年大概死亡率大概3700多个人的话是，如果是没有大规模的迁葬的话，是还足够。所以大概，如果照刚刚科长这样讲，应该是还可以用20年吧？照那个比例来，那个对啊，如果照这样推算的话，可以用20年嘛？好，那像樱花陵园，我提到那个公厕啊，你们在这里也都没有计划里面有没有提到啊？公厕只有一处嘛，樱花陵园那么大，什么时候会来施作？那个我们其实樱花陵园是分区的开发了，那个应该我们下去我们会再严厉办理。好，那像这个福远的管理哈，在入口处啊，常常我可以看到有民众在入口处那边钓鱼，其实车辆就停在那边，这个部分有没有办法做柔性的劝导？请殡葬管理所。报告议员，那确实是有钓鱼的现况，那我们来加强劝导。好，以上。我想在那边都造成整个一个交通动线的一个阻碍了哈。我想进进出出，特别就是在福远入口处了。好，那当然也有一些民众，环境管理得很好，然后民众在那边拍照，然后一样就是一样路边停车的问题。好，这我想请服务员来加强做一些管理。好，那接下来我想请教计划处了啊。计划处其实有在提这个 TOD 的一个策略，目前的进度到哪里？可不可以请处长说明一下？跟林议员报告 ，TOD 这个案子是建设处的业务了。那目前它的整个规划都已经完成。那这个 TOD 的部分，其实它是结合的相关的计划一起进行的。它包括了整个的那个沿着铁路跟公路整个线性城市这样子的一个发展。所以目前这个部分建设处规划完成了之后，结合的相关计划，目前会逐步在相关计划里面来落实。以上。所以这边计划处这边有没有进行相关的一个进度追踪？有，只要他相关计划提出了比较具体可行的一个行动计划的时候，我们都会针对那一个计划的行动的部分来进行列管。以上。好，我想宜兰县整体发展交通真的是命脉了啊，县政府有这么好的一个计划在推动在执行，其实早上我想邱议员也有提到这个县长的这个政见的落实已经第6年、第7年了哈，在2年多就任期届满，但是我们看到其实蛮多政见的落实的程度，好像追踪的不是很够，不是很落实啊，很彻底。好，当然也有很多困难的地方，困难点要来努力，要来突破了哈。所以这边也这个期勉我们计划处这边哈，多在跨局处的一个管控上，帮县长，好，帮忙县长做好这样管控，他很忙，好，那也请我们县府同仁这边，好，做好相关的一个管控跟进度的追踪，好，我们也希望说，县长得到这么高的一个得票
得票数跟得票率，能够让县民有所感，政见政治人物的诚信政见的落实达成率多少？我想在县长咨询，我本席也会再提出来问请教我们县长也许我们计划处同仁这边多用点心来加把来追踪那另外这边我想针对，但也算是计划处业务也不算的有部分是这个建设处或者是公务处的我想有目前永金要桥的一个改建也在进行，那永金二号桥当然是在计划当中那也让有很多这个网路乡民或者是两边圆山或宜兰市的民众也好，都有提出来希望说永金二号桥能够原地保留作为自行车的一个这样一个通道了另外再建新桥作为其他机动车辆的一个通行我想这边也建议我们计划处这边能够跟建设处或公务处在做相关的一个改建还有结合公旅处怎么做成一个宜兰市壮为宜兰市圆山这样一个联络道的这个永金二号桥的一个联络道，把它的这样的一个油气的功能还有交通的功能能够做一个连结。我想那个陈俊宇议员也有提到这个砂石车不要进入圆山市区其实这个都连带这个堤防道路堤防道路的一个拓宽的我想这个也请计划处这边也能够跟我们相关的这个局处来做一个横向的沟通连结。那另外请教一下我们县内目前使用这个提供 WiFi WiFi 设施有什么样的限制，有没有什么样的限制？跟林议员报告，目前使用 WiFi 并没有限制，那我们也希望说在推广县内，我们目前针对景点跟公共场所的部分，目前有1100多个点，我们已经建制跟民间合作建制了 WiFi 的一个使用点。那未来我们也跟民政处这一边，针对宗教的寺庙跟教堂的部分，我们也希望说能够开放 WiFi 来使用，来增加县内 WiFi 使用点的密集度以上。好，就府内啦一般其实民众还是比较懒得输入账号密码。这样有没有机会克服？府内到府内一定要重新输入账号密码，好像像饭店一样，一定还要输入什么网页，到这个网页登录之后才能够取得这样资格。有没有办法真正达到完全的 free？ 跟林议员报告，技术上面是可行，可是在制度上面，我们来研议看看是不是有办法来做，因为目前是全国的部分。都要输入，这个有一个其中一个部分，就是我们也希望说能够针对资讯安全跟流量的那个使用量的这个部分，我们需要能够了解嘛，因为如果不输入账号的时候，透过公共的账号出去的时候，如果他做一些可能是违法的事情的时候，可能未来的追踪跟处理的部分可能会遇到困难，所以这个部分涉及到治安跟对，因为我想这昨天在教育处，我又提出来就是这个图书馆，我们很多老人家，小孙子都会玩手机，然后这个智慧型手机上网很方便，那老人家也很节俭嘛，奇怪到公部门还有什么输账号密码，那他看也是刚初学者啊。他就直接我只要上网就点上网，我就连上去了，要赖就可以马上赖，就你要多一个这样的限制，让我们这些老人家在使用上都产生很大的困扰。是不是计划处这边怎么来当然资讯安全也很重要，在这情形之下，怎么让我们的长辈在使用这公共间的 WiFi 的一个设施的时候能够更方便。好，这个部分我们来研议，如果能够突破相关治安跟法令的限制的时候，我们尽量让使用者方便。好，这个部分以上。什么时候可以达到？我已经被追了1年半了。这个时间上面比较难跟议员承诺一个确定的时间，那我们有进度的时候随时跟议员来报告。
是不是可以的话，先从这个图书馆？因为我想图书馆，我除了找书籍资料，我上网自己手机上网或平板上网来查图书资料，也是一个方式。然后我看了这个书籍，我要找相关的应用，在网络上再 Google 一下。我们朝这个方向来研议啦，让以图书馆作为突破点来试试看。好，以上。好，谢谢。好，剩下时间就送给你们了。好，谢谢林志宏议员。我们今天早上的民政处跟计划处的单位综合报告到这里先告一个段落哈。下午2点开始。下午第一位轮到发言的是陈孝仁议员。